我是言出法随的异能者，只要我开口一句，神说我能飞，没有翅膀的我也能直接腾空而起。只要我再说一句，神说我能隐身，我便可以瞬间消失不见。可当我穿越到末世，附身在被困3个月、已经饿死的苏妍希身上，我立刻开口说道：“神说我需要1碗白米饭。”然而下一秒却毫无反应。我这才意识到这具身体没有灵力。就在我思考怎么脱困时，门外忽然传来撞门声，柜子和桌子把门堵得死死的，我连从猫眼往外看都做不到。但对方不停地敲门，也让我确定门外是人，不是丧尸。我扶着柜子喊了一句：“有人在里面！”虽然我用尽全力喊，声音却不算大，好在外面的人还是听见了。有人！随后我听到一道兴奋的声音，在裴燕几人的帮助下，我终于被救了出来，坐进越野车后座。我看向副驾驶的裴燕，她手里正把玩着一颗浅蓝色晶体。我微微挑眉问道：“你手里的是什么？”裴燕愣了一下，随后简短回答：“晶核。”见我被困3个月没出过门，裴燕解释：“这是丧尸脑子里的东西，只要取出晶核，丧尸就会彻底死亡。”一旁沉默的季风忍不住插话：“这晶核对咱们异能者来说也是有用的。哦，对了，你是异能者吗？”通过原主的记忆，我明白了异能者的含义，于是点了点头：“我是。”你是什么异能？季风显得有些惊讶，我思索片刻说道：“大概什么都会一点。”季风从后视镜看了我一眼，神情有点无语。我没理会，只是看向裴燕：“这颗晶核可以给我吗？我之后会还给你的。”裴燕把晶核递给我，同时提醒道：“我们异能者虽然从晶核里面吸收能量，但晶核里混着一些病毒，吸收的时候需要去除里面的病毒。”话还没说完，他就看到我手中的晶核已经变成灰色石头。裴燕顿时一惊：“你没事吧？”“没事。”吸收完灵气后，我恢复了一些体力。我伸出手掌，裴燕正疑惑时，我轻声说道：“神说我有个奶油面包。”裴燕皱眉，以为我精神出了问题，正准备让季风停车。下一秒，我掌心真的出现一个奶油面包，越野车猛然刹车，我身体向前一撞，好在用手挡住了额头，面包被我捏变形，奶油直接挤了出来。我不满地看向季风，他笑着说道：“妹妹，你这面包哪来的？你是空间系异能者？”我没理他，低头继续吃面包。裴燕则在思考刚才的事。“你刚才吸收晶核能量转化了吗？”“那颗晶核里除了灵气，确实还有挺多杂质的，不过转化什么的我不懂，反正只吸收灵气就是了。”“你转化的这么快，你是怎么转化的？为什么能这么快？”“这个还用怎么转化？不是直接把自己需要的吸收就好了吗？”我抬头看向裴燕，此时车子突然停下，附近的丧尸开始靠近。裴燕没有继续追问：“我们还是先赶路吧，到安全地方再说。”越野车再次启动，我因为吸收晶核恢复了一些体力，也从裴燕口中了解了末世的情况。末世已经3个月，社会秩序彻底崩塌，他们准备前往 G 市那里建立了幸存者基地。裴哥呢？我先回的家里，没看到爸和阿姨。至于裴哥，他学校我还没去。两人陷入沉默，季风赶紧开口：“裴哥，前面是琳达商场，我们去吗？”“到附近让志白看看吧。”2辆越野车停下，我被叮嘱等他们清理了附近的丧尸再下车。我自然不会下车，我现在没什么力气，下去只会拖后腿。街道上的丧尸不是太多，等他们清理完毕，我看到他们从丧尸脑中取出晶核，眼睛顿时一亮。我连忙下车，还没走过去，就见那个即便在末世也穿着一身白衬衫的男子朝裴燕点头：“这附近应该没有危险，至于商场里面距离有点远，得进去感受一下。”裴燕拿干净的毛巾统一擦拭着晶核，见我过来，空出一只手朝我招手，随后给大家介绍成员：“沈之白，你之前见过的，还记得吗？之白，这是我妹苏妍希。”沈之白看了我一眼，轻轻点头，没有再说话。他本就是沉默寡言的性子。裴燕也没有多说，就叫另外2人过来介绍。一个叫许念安，同样是裴燕的发小；还有一个叫素琴瑟，是许念安的未婚妻。裴燕的异能最为强大，属于火系异能者，性格活泼，还很话痨。季风则是风系异能者，沉默寡言的沈之白是精神系异能者，看起来温柔似水的许念安是空间系异能者，而一脸骄傲不正眼看人的苏琴瑟是水系异能者。除了裴燕和沈之白是2级异能者，其余人都还停留在1级。裴燕他们挖完丧尸晶核后，一行人便朝商场内走去。虽然还有50-60米距离，但透过破碎的玻璃窗，依旧能看到丧尸在僵硬行走。值得注意的是，人类异能会升级，丧尸同样也会进化。进入商场内部里面，果然聚集了不少丧尸，放眼望去就有几十个。不过这些楼层的丧尸，裴燕他们并不担心，这些丧尸行动迟缓，慢慢清理，总能全部解决。他们真正的目标是地下1层的大超市，那里若不是基地组织过人来，基本不可能被搬空。众人同时看向沈之白，后者微微闭上眼睛，随即精神异能扩散到1楼。没过多久，沈之白俊逸的脸逐渐发白，额头也渗出细汗，他才睁开眼睛，神情显得凝重。“我只能说丧尸很多，特别多，具体多少我感知不到，但凭我们现在的能力……”他说着摇了摇头，后面的话没有继续。裴燕得到这个答案也不意外，其实来之前他们就有准备。季风指了指4楼：“我记得4楼有个美食小吃街，要不要上去看看？”“不用了吧，小吃街的东西多数都是
放不了多久的食材，里面丧尸还是有些多的。嘘，我们动静小些，就在1楼找衣服，还是得去些安全偏僻的地方杀丧尸，多攒点晶核提升异能，否则下次遇到有物资的地方，我们还得放弃。裴燕的话没人反对，于是众人都变得很安静，尽量远离丧尸，走路没有一点声音。如果看到合适的衣服，就让空间系异能的许念安收进空间。半个小时后找完衣服，他们悄悄退了出来，而我全程没有进去。季风也在外面等着，算是负责警戒。重新坐回车上，我看向换到驾驶位的裴燕，我们就这么走了？没办法，我们实力不够。你要是多给我些晶核，说不定我能解决。小妹妹，你这算盘打得也太响了，想要晶核就直说呗，不用拿这个当借口。你们可以投资我，我的异能很厉害。我不再说话，裴燕开着车从后视镜看我一眼。你想要晶核就得为团队做贡献，在末世生存。投资懂不懂？我抱着胳膊，裴燕单手握着方向盘，另一只手从裤兜掏出几枚晶核往后一扔，我精准接住。没有价值的人活不下去，但你有背景。我笑了笑，裴燕这个便宜哥哥确实不错，明明异父异母却先来找我，可惜还是晚了一步，圆珠早就没了。我握紧晶核，瞬间全部吸收。季风在旁边看着，直接爆了句粗口。再看一遍，仍觉得离谱。他神情复杂的看着我，小妹妹，你真厉害！我看了他一眼，没有说话。吸收几枚晶核后，精神恢复了不少。按照沈之白的提示，众人在天色将黑时来到一片别墅区。作为暂住地的别墅，看起来已经空置很久，屋内不少东西杂乱无章，地面也积了一层厚厚的灰尘。众人把别墅检查一遍，确认没有危险后，裴燕让大家各自找房间，房间需要自己打扫。苏小姐，麻烦准备点水。我懒得爬2楼，在1楼找了间带卫生间的房间，随即施展异能，下一秒房间焕然一新，像刚被人彻底打扫过一样。神说这是一间干净整洁的房间。裴燕拿着被单走来，你的房间这么干净？我不是说了吗？我什么都会一点。看到我的房间愣了一下，还有清洁房间的异能，我果然还是见识浅薄。那么妹妹，哥的房间就拜托你了。看在下午你给我的晶核份上，可以。裴燕挑选的房间是1楼的一间小房间，我看了一眼便施法。神说这是一间干净的房间，下一刻整间屋子的物品全都变得异常整洁，连掉在地上的纸巾也变得干干净净。裴燕略带惊喜地看向我，苏妍希，你这个异能太好了。她又从口袋里摸出几枚晶核递到我手中，这些晶核都给你，一会儿吃完饭我再去杀些丧尸。我看到晶核眼睛顿时亮了一下，学着原主曾经看过的短视频里的女生模样，故意娇声了一下，谢谢哥哥。好好说话。正说着话，门外忽然响起敲门声，众人走到客厅，视线纷纷落在沈之白身上。只见他轻轻闭上双眼，片刻后再次睁开薄唇，缓缓开口：“两男两女，没感觉到危险。”听到沈之白的话，季风看向裴燕询问：“裴哥，那我们开门吗？”“开吧。”季风走过去把门打开，门外果然如沈之白所说，站着2男2女，看起来年纪都不大，眼神中还带着几分清澈的愚钝。见季风开门，他们脸上立刻露出惊喜。我们在门外看到2辆越野车，就猜测这里应该有人，没想到真的有。将门重新关上，季风退回裴燕身旁，神情带着几分打量。你们是什么人？进来想干嘛？你们好，我们是附近理工大学的学生。末世来了以后，一直在学校艰难求生，等待救援，直到前段时间才逃出学校。期间也遇到了一些飞行异能者，知道了末世的现状。对，我们一路走来，除了遇到几个飞行异能者，其他的人类一个都没碰到。我们都怀疑这世界是不是只剩下我们了。裴燕微微挑眉，你们是理工大的，那你们认不认识裴哥？裴哥我认识啊，他可是我们学校的风云人物，不过他应该不认识我。又简单聊了一会儿，得知彼此名字之后，大家也渐渐熟悉起来。得知我们要前往巨石基地，卓清风几人便请求带上他们同行。我是木系与速度双系异能者，微凉是空间系，石磊是力量系。我们有物资，不会占用你们的，我们只是希望能一起到达 G 市，在力所能及的情况下互相照应。见裴燕微微皱眉，似乎并不想带上他们。卓清风立刻说出他们的价值。见卓清风4人都有异能，又不会消耗他们的物资，裴燕便答应一起前往 G 市基地。互相认识之后，沈念安从空间里取出大米和鸡蛋。今晚就吃蛋炒饭吧。说着，他看向我，我听说你是美食博主，你来做。我不会做饭。沈念生怀疑地看着我，我又补了一句，我只负责吃和测评。许念安有些无奈，正准备自己动手做饭，那边正吃着自热米饭的夏浅浅走了过来。那个，我会做饭，我来帮你吧。许念安显得有点不好意思，我厨艺还不错的，就当是谢谢你们愿意带上我们。那就麻烦你了。许念安不好再拒绝。夏浅浅接过许念安手里的米，利落地淘好米之后，放到简易灶台上开始蒸饭。蒸好了，等饭熟了再炒吧。谢谢。不用。不知道你叫什么？许念安。夏浅浅正打算继续说话，旁边的苏琴瑟忍不住开口：“念安，过来一下，我有话跟你说。”随后又带着歉意看向夏浅浅：“夏小姐，不好意思，我家念安不会做饭，给你添麻烦了。”许念安听到这话，微微皱了皱眉：“琴瑟姐和念安哥是男女朋友吗？”“我们是未婚夫妻，
哦，你们感情真好。夏浅浅说完这句话，便走到餐桌旁坐下继续吃饭，眼眸微垂，让人看不出在想什么。夏浅浅的手艺确实不错，一份蛋炒饭让裴燕一行人脸上都露出了满意的表情。吃过饭后，众人拿出地图，规划了几条前往记事基地的路线，具体路线还要看情况，他们必须尽快离开这里。H 市虽然没有其他城市的灾难严重，但也存在洪涝灾害，只是目前还不算严重。可天灾这种事谁也说不准，所以还是早点离开比较安全。安排好守夜人员后，我从许念安那里拿到干净衣服，进入浴室洗了个澡。半夜迷迷糊糊间，忽然听到有人喊叫，我睁开双眼，睡眠不足让我心情烦躁，顶着凌乱的头发打开房门，只见客厅点着一根蜡烛，已经有几个人被惊醒了。发生什么事了？刚问出口，就听到异常的声音。这是什么声音？沈之白从2楼匆忙下来，语气急促：很危险！我只感受到有很多丧尸，而且这些丧尸似乎正在逃跑。他话音刚落，天空一声巨响，闪电仿佛将天空撕裂，豆大的雨点瞬间落下，丧尸全都在逃跑。季风焦急地问道：裴哥，那我们现在怎么办？我们也走，把东西收拾好，跟其他人马上走。大雨倾盆而下，短短瞬间地面就激起大量积水。沈之白坐在后排，透过车窗看着这一幕，微微皱起眉头。应该是天灾，你看，很多老鼠都跑出来了。H 是因为没有地震等灾害，道路还算比较通畅，一路行驶还能看到不少同样逃亡的车辆，而这些动静并没有吸引丧尸，似乎比起食物，生存更加重要。季风看着窗外，忽然指着远处说道：看，是飞行异能者，会飞真的太好了。这有什么难的？好像你是飞行异能者一样，还说什么这有什么难的？我不是飞行异能者，但我会飞。说大话都不打草稿。在沈之白精神异能的加持下，2辆越野车一路朝记事狂奔，雨势越来越大，很快积水不断上涨，车辆已经难以前行。季风踩着油门，只觉得越来越吃力。不能再走了，不仅雨大，地上的积水也厚了，再开下去，只怕车子会熄火。车灯穿透水幕，前方却什么都看不见，一片漆黑。裴燕稍微摇下一点车窗，立刻听到猛烈的雨声，还有呼啸的狂风雨水顺着车窗缝隙疯狂灌入。之白，这附近有什么地方我们能躲的？记事基地暂时去不了了。一路持续使用精神异能赶路，此刻沈之白异能消耗过大，脸色有些苍白。听到裴燕的话，再次使用异能感知片刻，脸色发白的说道：东南方向有地方可以暂住。季风没有犹豫，立刻打开远光灯，朝东南方向驶去。大概开了10几分钟，终于看到沈之白所说的地方，而此时水位已经涨到小腿位置，车子自动熄火。季风招呼众人打着手电准备下车。我瞥了一眼浑浊的积水，面无表情，开口说：神说我会飞，不会被雨淋。正准备下车的苏琴瑟看到这一幕，瞬间无语。我说苏妍希，你是不是有毛病？这都什么时候了，神神叨叨的。就在他还想继续嘲讽时，下一秒苏琴瑟瞪大了眼睛，只见我双脚缓缓腾空，从车内悬浮而出，手电筒的光透过雨幕，配合这一幕显得格外诡异。更重要的是，那倾盆而下的大雨真的完全淋不到我。你愣着干什么？带路。是，不是，他为什么这么卑微？居然下意识讨好？不对，重点不是这个，为什么要他带路？疾风一阵懊恼，这边走，不对，这边飞。但动作却很迅速，伸出手讨好的说道。说完，季风又后悔了，他总觉得只要对上裴哥妹妹的眼神，自己就忍不住发怂。其他人看着季风和空中的我，心中满是震惊。他们从没听说过飞行异能者没有翅膀还能飞，而且这雨为什么淋不到他这么区别对待的吗？沈之白所说的楼是一栋私人3层小楼，1楼似乎是个小型超市，货架倒的到处都是，吃的喝的基本被拿空，只剩下一些生活用品。众人把卷帘门拉下，随后一起上了2楼。我刚落到地面，就看到几枚金盒被递到眼前。什么意思？我疑惑地看向裴燕，我疑惑地看着裴燕，什么意思？把这弄干净一点。裴哥，什么弄干净一点？我没理他们。结果金盒吸收完以后，我心情颇好。神说这里干净整洁。借着手电筒的光，所有人清楚地看见这里的所有家具变得干干净净，甚至连地面都仿佛被清洗过一般，白色瓷砖亮得发光。苏妍希，你到底什么异能？我不是说了，我什么都会，一点点，一点点。我看是一点点吧。苏锦瑟咬咬唇，可是这算什么异能呢？又能飞又能清洁。我听季风说你还有空间异能，这是3系或者4系、5系异能？这个问题其他人也都好奇，所以全部看着我。后者表情淡淡，坐在沙发上不紧不慢。我大概是1000系、万系异能者。恢复了不少灵力的我，已经彻底崛起了。从今以后，我再也不需要看他人脸色了。别人没感觉到我的态度变了，毕竟在他们眼里，我似乎一直都这么拽拽的，哪里看到我看别人脸色了。2楼房间不多，只有3间房，好在3楼还有2间，其中1套还是大主卧，房间不够，自然是要跟其他人共用1间的。
但崛起的我怎么愿意？这屋子是我清理的，我主卧一个人用，没问题吧？所有人看向裴燕，毕竟房子是我清理的没错，但金盒可是他出的。未等裴燕说话，倒是不怎么爱说话的沈之白率先表示同意。我觉得没问题。许念安看了好友一眼，哪能不知道沈之白同意的理由？或许对于别人来说，清洁房间这种异能有点鸡肋，可对于沈之白这个死洁癖来说，那就是天赐的好异能。这不向来高高在上的沈之白也学会讨好人了。季风见我也没意见，裴燕见大家没有提出异议，点头拉开一个房间。苏锦瑟看这件事情就这么定了，不满地说：“我们总共10个人，4个女生，他一个人一间房，那岂不是说我们3个女生要挤在一间房？我不同意，你们呢？”夏微凉和夏浅浅没有回答。他们本来就是搭上裴燕这趟车的，这地方是沈之白异能找的，房间是我清理的，金盒是裴燕出的，他们哪里有投票的权利？我双手抱胸，语气淡淡：“你不同意，那就投票解决。”投票？那他们肯定都是投你了。那就别逼逼。他们6个人除了许念安还没表态，其他人刚刚都已经同意了。苏锦瑟还想理论，却对上我漆黑冰凉的双眸，顿时心下一惊，整个人好像坠入冰窖一般，冷得发抖。怎么会？一个人的眼神怎么能这么恐怖？本来酝酿好的气势，准备好的话，说出口却是变了。挤就挤，我又没说不能挤。声音挺大，就是这花挺怂。我很满意他的识相，收起浑身的气势，趁机指使他先去我房间给我放水，我要洗澡。其他人都震惊地看着我，然后又看向苏锦瑟。哪怕是校尉良等，相处不到1天，都知道苏锦瑟平时都是一副千金大小姐的模样，说话颐指气使的。刚刚他认怂已经很不可思议了，没想到我居然还敢顺着杆子往上爬。一会儿他们俩打起来，他们是先拉苏锦瑟呢，还是先拉苏锦瑟呢？至于我，他们不敢拉，被觉得会奋起反抗的。苏锦瑟气势依旧足，声音依旧大。放就放，话依旧怂。苏锦瑟气势汹汹上了3楼，脚步有些急切，有些落荒而逃的意味。许念安看着我，眼里隐隐的有些佩服。苏锦瑟这大小姐脾气，有时候她都没办法。没想到我居然可以制服。洗完澡以后，我到了2楼，其他人也已经收拾妥当，准备弄吃的。夏微凉4人仍然是和他们分开的，因为大雨天气降温，所以晚上决定吃自热火锅。我坐在一张单人沙发上，闻着手里的自热火锅，眼睛都亮了。入口果然没有辜负我的期望，麻辣鲜香，香气扑鼻，哪怕基本都是素菜，仍然好吃。其他人同样吃得很香，毕竟平时自热火锅这种奢侈的东西都是舍不得吃的，一天能吃饱就不错了。我吃得激动，恨不得立马就再来一碗，但想着体内的灵力，我还是克制住了，先杀些丧尸再说吧，到时候我就能天天吃火锅了。吃完以后，这些都是重要的油水。裴燕看着我剩下的火锅汤汁，微微蹙眉，言下之意是让我把它吃了。末世前不屑一顾的火锅汤，在末世后都是难得的美味，连裴燕、苏锦瑟这样的有钱人都吃得干干净净，这属实是有点浪费了。我看着那汤确实不想吃，略嫌弃道：“我不想吃。”裴燕不赞同，正想再劝下我，就听旁边传来一道响声：“他不吃，要不我帮他吃了吧？”所有人顿时震惊地看着苏锦瑟。我只是觉得很浪费，这都末世了，自然更是要珍惜食物。苏锦瑟也有些不太好意思，你想吃就吃吧。苏锦瑟脸上一喜，接过我的那份汤底，顿时仰头喝了起来。你居然是这样的千金大小姐！我有些嫌弃的挪了挪位子，难怪你斗不过女主，别人吃剩的火锅底汤都能让你把持不住，真没出息。苏锦瑟才不管别人的眼光呢，末世以后她基本都吃不饱，肚子里更是一点油水都没有，每天都饿得睡不着，特别是使用异能过后，消耗得更快。吃过的火锅汤底怎么了？要不是丧尸不能吃，真饿极了。丧尸也还是饿死吧。吃完晚饭以后，众人都有了精神头，商量接下来该怎么办。大家第一时间看向沈之白，毕竟他有精神系异能，哪怕是用直觉说出来的事情都挺靠谱。沈之白没再使用异能，他今天异能已经耗尽，现在全身无力，脑袋发晕，得1晚上的时间才能恢复过来。裴燕沉吟了下便道：“先往东城的方向去吧，那里应该没有洪涝灾害，而且去东城不影响我们去祭祀基地。”去东城可以，可是怎么走却是一个问题。咱们的车肯定开不了了，要是等着水位下去，还不知道等到什么时候，到时候咱们的物资也撑不住。裴燕微微蹙眉，那这些天我们主要搜寻皮划艇吧，还是得尽快离开 H 市。洪涝灾害伴随的往往是各种细菌和病毒。夏微凉听着他们说话，忍不住小声插话。他话还没说完，那边几乎同时说话但声音更大的我顿时就盖过了他。其实搞什么皮划艇，你们多出些晶核，我能弄出来。沈之白讶异地看着我，你的异能还能凭空变出救生艇？你管呢？要不要凑晶核出来？我抱着胸靠在沙发上，眼神淡淡。
能有救生艇那肯定是要的，他们不能被困在这里。星河没了还可以再杀丧尸，命没了可就真的没了。其余9个人商量了一下，他们一共10个人，如果一般大小的救生艇集齐5个人还是能做的。不过为了宽敞些，大家都觉得还是不要那么挤。最后每个人都愿意拿出来的金盒统计了下，裴燕定了，每人5枚金盒来换3艘救生艇。我爽快成交，将45枚金盒迅速吸收完毕后，我坐在沙发上没动，只是动了下嘴唇。神说我眼前有3艘救生艇，有人看着。就见客厅里一阵能量波动后，果然凭空出现了3艘救生艇。夏微凉震惊地看向我，如果不是放在空间里的救生艇，那这算什么异能？能言出法术？夏微凉看向说话的人，就见季风激动地跟到我身边蹲。妹妹不对，西姐，我发现你这异能用言出法随来形容，再合适不过了。说什么来什么。那么，我喜欢吃的东西是不是也能变出来？我想要份红烧肉和大米饭。其余人看着季风这狗腿样，不忍直视，心里嘛还有一丢丢的艳羡。大米饭、红烧肉，谁不想吃？我微微挑眉，没想到这些人口袋里居然还有这么多金盒，可惜太熟了，不太好抢。可以。我接过金盒，眉心舒展，可以金盒我没有存着，直接就吸收了。对比从刚刚开始吸收金盒，连1颗都还没吸收完毕的沈之白，我的速度简直快得惊人。神说我眼前有碗热腾腾的大米饭和一盘红烧肉。下一秒，我面前的茶几上果然出现了大米饭和红烧肉，而且还冒着热气，红烧肉的香气扑鼻而来，咕咚不断咽口水的声音异常明显。早就忍不住扑向大米饭的季风，感受着一帮人豺狼一样的眼神，季风默默把饭倒在盘子里，然后找个角落快速扒饭，肉中的脂肪和糖分完美结合，营造出一种甜与咸相互交融的口感，让季风吃的眼睛都眯了起来。这才是生活。从今天起，有他没丧尸，没丧尸有他，除了丧尸死就是他生。其他人闻着肉香，刚吃饱的肚子瞬间就饿了。不过想着自己的金盒情况，还是放弃了。比起填饱肚子，还是升级自己的异能，在这个末世生存强大下去更重要。到时候自己强大了，还怕没物资吗？如此一衡量，众人看着季风，还是止住了心里的想法。裴燕眼神有些复杂的看着我，后者感受到他的眼神，立马表明态度。就算你是我的便宜哥哥，也别想白嫖。想吃东西就得付金盒。裴燕有些无奈，她倒没有特别馋。你这异能真的是言出法随，说啥来啥。可以这么说吧。我看着自己瘦胳膊瘦腿，想着这段时间一定要好好养养。原主这163的身高，体重却只有80斤，完全瘦成了皮包骨。那张脸我看了一眼，就不想再看第2眼。蹲在我旁边喝完火锅汤底的苏锦瑟，闻言立即激动道：言出法随，那岂不是你要说末世结束，那末世就能结束？理论上来说是这样的，但是呢？许宁安追问。但是需要有足够的能量。我指了指角落吃饭的季风，就像他的饭，如果他要满汉全席，显然他那点金盒数量是不够的。苏锦瑟有些丧气低头，那其实就是不可能了。反倒能让末世结束的能量，那得把全世界的丧尸金盒都收入囊中。倒也不必如此，虽然让末世结束不太可能，但是造疫苗的能量应该还是可以。裴燕黑眸有些亮晶晶的看着我，这话给所有人打开了一个思路。夏浅浅激动道：没错，只要研制出丧尸病毒的疫苗，至少存活下来的人不怕再被感染，丧尸的人数不会再增加，人类还是可以抢救的。顿时所有人眼睛放光的看着我。裴燕总结：我提议以后危险的事情都不让他去，我们优先保护他，同意吗？这话一出，刚刚还把我当成救世主的人立马闪躲着裴燕的目光。优先保护我可以，前提是自己不危险，人不为己，天诛地灭。他们那可不是什么舍己为人的军人，为了顾全大局可以牺牲自己。我冷哼一声：你们保护好自己就行了，我不需要你们保护。同样我也不会保护你们。优先保护我的事情就这么不了了之，我自己也没当回事。人性都是自私的。虽说跟裴燕这帮人相处了几天，看着相处的还挺好，但真遇到事，除了裴燕，我还真不一定会救他们。就像他们想的一样，救不救是需要衡量的。夜晚除了丧尸的鬼哭狼嚎外，我休息的还是挺好的。一夜暴雨过后，第二天的雨并没有变小。众人用过早餐以后，就从2楼窗户往外看，水位线又高了不少。外面除了丧尸在雨中行走，看不到一个行人。卓清风看着这一幕，忍不住发出疑问：你们说这丧尸会不会被淹死？还未等其他人回答，夏微凉坚定的声音传了过来：不会。所有人的目光顿时看向了他。卓清风忙问：微凉，你怎么知道不会？我是观察得出来的结果。夏微凉顿了一下回答：你们忘了，这些丧尸哪怕把头砍掉，他的脑袋依然还能够存活。虽然没有了身体，有脑袋的丧尸危险性几乎没有，但是这不能忽略他还活着的事实。所以你的意思是，只要没伤害到丧尸的脑袋，或者说金河？因为丧尸在一定意义上来说，它不老不死，甚至还能够不断升级。这不就是长生吗？始皇帝若是知道了长生是这样，就不吃了。如果丧尸病毒能让我们身体没有变异，脑袋还有理智的话，那可能我们就要征战星际了吧？想想都好酷，打外星人，听上去就比打丧尸强多了。
外星人还是非我族类？这雨估计能下1个星期，我们不能在这里待这么久。顾天成今天已经恢复过来了。昨天计算过，我们的物资刚好能吃1个星期，但是实际情况肯定不能是算的这么死的。今天肯定不能出去，这雨这么大，哪天雨能小些？后天我们可以走，但应该会有波折，再往后感受不到了。毕竟我的异宁只有2级。听说3级是异能的分水岭，相较于1、2级，异能会有质的变化，看来还是得尽快升到3级才行。那我们就后天出发，没意见吧？没有。这雨找物资也不合适，我去1楼看看。我也去，一起吧。裴炎干脆带周继峰和许年安去1楼看看，昨晚太晚了。这1楼是小商店，墙上还挂着一些商品，他们去看看有没有能用的东西。水已经透着门缝涌了进来，倒在地上的一些货架被水泡的漂浮起来，外面的雨声还啪嗒啪嗒响，打在拉闸门上，响声更是大。除此之外，还伴随着丧尸呵呵的嚎叫。手电筒的光往楼下一打，冷风一吹，裴区区还真是瘆人。1楼的水位积得太高，裴燕几人干脆是坐着救生艇过去看的。物资墙上挂着的东西几乎是没什么用的，书包、草帽、水壶等都是一些生活用品。季风惊喜道，许年安点头，挥手将这些东西全都收进空间里。1级的空间系异能者，储物空间实在是小，只有5立方米，事实储的不多，倒是衣服、锅碗这些生活用品堆了很多。我一行人一直蜗居在这栋3层住宅里，倒是没发生什么危险。后天一大早起来朝窗户一看，果然雨势已经小了，变成了淅沥沥的小雨。裴燕把搜集来的4件雨衣给了我和他们几个，穿上，雨小了，我们该出发了。好丑，但想着要省灵力，自己还需要不少灵力，还是接受了。皱巴巴还丑的雨衣，关几天的拉闸门终于打开，3艘救生艇缓缓飘出，还有零星一些丧尸正漂浮在水面，新鲜的人类气息顿时让他们灰白的眼睛好像活过来了一样，被水泡得更加肿胀，腐烂的尸体站了起来，张牙舞爪朝他们跑过来。不过由于水的阻力，再加上现在是白天，他们的速度并不快，甚至是很慢。我眼睛一亮，刚想动嘴，就听裴燕道。裴燕话还没落下，季风和卓清风几人都同时出手了，谁杀死算谁的。现在有落单好杀的丧尸，他们自然不会放过。一会儿见到丧尸，一定得多杀点，这样大米饭和红肉就有着落了。嗨，还从来没有这么期待过看到丧尸，想想还有些小激动呢。来了，别跟我抢啊！这一刀换半碗红烧肉。随着救生艇一路往东城的方向飘去，陆续他们也遇到很多像门口一样的丧尸。发现我如果开口说话去争夺的话，没有他们直接动手的快。神说我有一柄可斩丧尸的利剑，好轻。就现在，省灵力，好用，到手。这也太轻松了吧！季风从许宁安那里拿出他之前的菜刀，一刀劈下去，他就发现自己错了，这丧尸的头颅还是一样的硬。丧尸的战斗力都降低了不说，本来成群结队的丧尸也被大水冲散了，这一只那一只想要重逢一起都变得艰难，这倒是方便了我。一行人个个像是捡金盒似的，对着一只丧尸手起刀落。不过除了我，其他人倒没有透支异能，都是杀一会儿歇一会儿再杀，这样轮流来，以免遇到危险。杀了10来只丧尸，正坐下来休息，就见我身体飞了起来，把一只离他们位置稍遥远的丧尸杀了，将金盒收入囊中后又飞了回来，动作干净利落，可是1秒的时间就可以吸收完毕的。其他人都需要休息，唯有我不用，所以一路走来，所到之处皆是丧尸毙命。那金盒好像不要钱似的，看着他那叫一个馋。前面有很多丧尸，前面左转。很多丧尸。我听到这话，激动的不等顾天成回答，我放出了精神力，眼神立马露出了喜意。确实很多。你能感受到？精神力感知，这有什么难的？我不是说了吗？我什么都会一点点。什么都会一点点？精神系异能跟其他异能不太一样，不过又说不出哪里不一样。我想去那里。我不等他们说话，立马说出了自己的目的。顾天成蹙眉反对。危险，那里是去医院的路。要问末世哪里人最多，无疑是医院。末世以来，所有都被困在医院的人，基本在病毒爆发时还在医院的人，一个都逃不掉，全成为了丧尸。不知道医院那边的丧尸有多少，但是只要想想，他就头皮发麻。那又怎么样？我知道你异能厉害，吸收晶石也快，但是以多欺少，更别提围绕着医院的街道，那丧尸也不会少，很有可能人还没到医院就被其他丧尸给杀了。而且裴燕在旁边问，而且什么？而且就算到了医院，里面的丧尸密度我不敢想。顾天成一向淡然的脸上此刻有些严肃认真。而且我有预感，医院那边的危险不仅仅是因为丧尸多，应该还有其他更危险的事情，只是具体是什么，至少以他们现在的实力，去了肯定就是个死。我没有立即回话，只是身子轻飘飘的飞了起来。
如果你们不去，那我自己去。难得遇到这么好的一个增强实力的机会，我当然不会放过。没有力量，寸步难行。前几天刚来时的那种虚弱无力感，我不想再感受了。苏妍希，别任性！我知道你艺高人胆大，但天成说的有道理，以多欺少，做事情还是稳妥为主。末世什么都不多，只有丧尸最多，不怕遇不到。这些天多谢你的照顾了，这是谢礼。但是我做的决定，谁也更改不了。裴燕还想劝我却是转身背对他们，伸手向后挥了挥，语气轻松：“我们还会再见的。”那背影越飞越远，季风有些着急了。不是裴哥，七姐真就这么走了？我们不追吗？我的大米饭和红烧肉才吃了1次呢。你们怎么想？我们就不去了。他有飞行异能，我们可没有。更别提顾天成都说了，除了丧尸，还有其他的危险。当然，卓清风还有没说出口的话。他们要是真去了，那个少女也不一定会领情。那双黑眸实在太淡漠了，他一直有种被冒犯的感觉，好像在他眼里，他如牛如马，如草如芥。要是遇到危险，不一定会出手救他们。苏锦瑟忙问：“裴哥，我们呢？”虽然他一直被我压制，但不知道为什么，苏锦瑟并不讨厌我。其实他骨子里是一个很慕强的人。末世前许念安各方面都很优秀，在一帮2代里属于佼佼者。末世后又觉醒了稀有的空间系异能。本就对许念安很有好感的他，在末世以后好感更是加深。他一直以为自己还挺喜欢许念安的，但现在他发现，现在他更喜欢我，因为在他心里，我比许念安强。你们怎么想？裴烨他虽然很想去，但这不是他能私自决定的。朋友们推他做团队里的队长，他自然要考虑大家的安全，不然出了事，他都不能原谅自己。夏微凉紧张地看着裴燕一帮人，他当然是不希望这些人去的。若是他们走了，他们刚找的实力强大、人品也还可以的合作伙伴就没了。更何况许念安还在这里。季风坐在救生艇上，悄咪咪抬眸看了一眼其他人，他当然想去了，那可是红烧肉大米饭，就问谁能拒绝。可是他理智又告诉他，这是关乎大家性命的事情，不能如此儿戏的去做决定，导致季风进退两难，哪个决定都做不了。选择困难症的季风干脆不做选择，问题抛给别人。无论你们做什么决定，我都同意。许念安没季风这么纠结，直接说：“我不同意过去。天成，你呢？”顾天成微微蹙眉，在他心里其实有一件很奇怪的事情，一直没有说出来，那就是他的精神异能对我似乎没用。他如今已经是2级异能者，除了能够感受一定范围内的安慰外，还能够感受到人类和异能者对他的好恶。比如之前夏微凉一帮人过来时，他能够感受到这帮人对他没有太大威胁性，并且这些人不是带着恶意来的。可是他完全感受不到，就像是一滩死水，又像是空气，好像完全不存在似的。就像此刻，他只感知到，如果他们去医院，那结果就是9死1生。可明明还有我这个变量，但却好像没有我似的，无法去计算这个变量。既然无法计算，那就是不可控。我也不同意。谁也不知道事情最终会走向哪一步。裴燕又看向苏锦瑟，苏锦瑟咬了咬唇，然后有些耷拉的低下头。我放弃做选择。他的放弃让其他人都有些意外。没想到他会放弃。他会特别坚定地表示不同意去找我，毕竟他们都觉得顾景色应该很讨厌我，没想到他们以为错了。2个人选了不同意，2人放弃了做选择，剩下的裴燕不管做什么选择，都改变不了既定的结果。男人微微敛眸，救生艇往左边的方向转去，与去医院的道路背道而驰，气氛一时沉寂。季风特没眼色问：“裴哥，你没事吧？”“没事。”可裴哥是我的哥哥，哪怕没有血缘关系，可多年相处，是一条狗都有感情了，更别提是个活生生的人。所有人都不说话了，看到有丧尸就沉默地杀着，先前不错的心情这回好像也没了。另一边的我可不知道，我的离开还让裴燕他们心情低落了下去。此刻的我心情颇好，这条道是去医院的主干道，车子很多，因为下大雨导致水位线上升，这些车子此刻全都被水泡了起来，很多车子里面都还关着1级的丧尸，没有一点智慧。1级的笨蛋，被门关着都不会开门。感知到有人类气息，只是会不断用蛮力去撞门，企图把门撞开。你好呀！我轻松地飞在上面，每一辆车都不放过，见到里面有丧尸就帮其把门打开，然后再利落地将丧尸的金核给挑出来。到手的金核顺手就吸收了，导致我越杀丧尸力量就越强大，一点没有力竭的意思，好像一个永动机。
真爽啊！清理了大半条马路，我将金河吸收完毕，整个人被力量充盈，心情很是不错，就是太弱了，一个能打的都没有。还有几米就到医院正门口了，远远就看到了栏杆前，医院停车场前密密麻麻的全是丧尸。我眼睛一亮，果然很多丧尸，我手上的动作不由加快。就在这时，我感受到一股光在我身边晃来晃去，我微微蹙眉，顺着光源抬头看过去，就在医院对面一栋居民楼里，大约是12、3层的窗户边。有3个脑袋凑在那里，一人举着一个很大的白板，上面写着 SOS， 另一人则用着手电筒不断拿光照我，试图引起我的注意，还有一个则是拼命朝我挥手，救还是不救，这并不是个问题。抬眸看了楼上的人一眼，便没再理会他们，继续清理剩余几辆车的丧尸。楼上3人见到我看了他们一眼，就当没看到的样子，顿时生气了。拿手电筒的中年男人气急败坏，露出一口大黄牙，举着白板十分憔悴的女人放下白板，怯懦地看了中年男人一眼。老王，他不救我们，那怎么办？中年男人看着气不打一处来，抬手就在他脸上挥了一巴掌。另一个也是个女人，只是比憔悴的女人明显要年轻许多，看上去不过20出头。能怎么办？他不救我们，那他也别想走。哥哥，你是想……中年男人被娇滴滴的叫了哥哥，心情好了不少，一把将女人搂到怀里去。那死丫一路从主道路清理丧尸过来，真以为自己能耐，我就让他瞧瞧什么叫社会的毒打。年轻女人娇媚地看了眼男人，随即去屋子里拿手机。这些电子产品基本就无用了，只能简单的用来打发时间。3个月电量再满的电子产品也没电了，自己的没电了，不还有别人的吗？年轻女人把手机拿过来，顺便开了机。哥哥，这部手机还有10来格电，应该够用了，还不会浪费。就你聪明。中年男人露出猥琐的笑意，一会儿给哥哥充充电，咱们再往下打一层。年轻女人娇羞笑着，把手机递给了中年男人。男人接过打开了音乐软件，将音量调到最大以后，放一首嗨到爆的歌曲，朝下面正在清理丧尸的我扔了过去。手机的声量被调到最大，在这一片只有些许雨声和丧尸嚎叫声的空地中异常突兀。1级丧尸对声音很敏感，有一些离我稍远距离没感受到我的丧尸，此刻听到声音都朝我的方向狂奔而来。扑通，手机在我旁边掉落。见到这一幕的我，将车内最后一只丧尸手起刀落，再次抬眸朝对面楼看了过去。那男人似乎就等着我的反应，见我看过来，露出了一个挑衅的笑意，生怕我看不清楚，还贴心的朝我比了指。我见状淡淡的笑了，我真的已经很久没有看到敢惹我的傻逼了。中年男人之所以这么挑衅我，除了因为我居然见死不救外，还因为他觉醒了力量系的异能，当然更重要的还是因为他们这栋楼底下那里有一个2级丧尸，具体位置男人不清楚。不过随着他从33层一层一层清到12层后，就愈发不敢往下清了。这个女人明显有异能，且异能强大。如果我为了报仇来找她，那无论能不能杀死我，我遇到那只2级丧尸都能和他的敌人自相残杀，简直不要太爽。正当中年男人为自己的计谋洋洋得意时，下一秒中年男人的笑意就僵在了脸上。我站在空中，四面八方的丧尸因为刚刚的音乐声正在卯足了劲往我这边赶，我没动只是让自己飞得更高了些，确保这个高度丧尸碰不到自己后，我瞧着那边收回手看向还在看戏的中年男人，挺起薄唇，神说把我眼前的男人送到我面前来。下一秒中年男人露出恐惧的眼神，只觉得有一股力量正在不断操控他，让他往窗户跌去。他吓了一跳，下意识抓住旁边的女人，却发现这股力量大得很，连他带女人一起拖出去。憔悴女人见到这一幕愣了，连忙一手抓住年轻女人，一手抓住旁边的柜门，可仍然没用。年轻女人想要甩开老王的手，可她怎么甩得掉一个力量型异能者呢？憔悴女人看到2人身子朝街道中落去，她心里不免出现一丝快意，反正那男人留下来对她也是非打即骂。反正下一次应该就轮到我去喂丧尸了。这一生能看到枕边人比他先死，憔悴女人忍不住露出了笑意。末世以后暗淡如死水一般的眼睛，此刻仿若有了光，睁大眼睛看着那人是怎么死的。这是怎么回事？怎么回事？男人从来都没有想到过还有能凭空把人控制的异能，他连想象都想象不出来，所以才敢这么放肆去挑衅我的。他就是捏准了对方拿他没办法，在男人惊叫声下，他的身子缓缓落到了我身边，还未等他动作，我抬起一脚就朝男人踹了过去，也算是运气好，2人直接落到了一辆漂浮在水中的车上。动静声立马吸引了刚刚被手机吸引来想要抓咬我的丧尸。男人来不及说话，连忙站起身，掏出随身携带的一把钢刀，立马将第一只凑过来的丧尸杀掉。我站在高处，笑眯眯地看着男人杀丧尸。他一杀完，丧尸那金盒就自动飞到了我手中，显然是打算在男人死前再榨干他最后一点价值。男人觉醒了力量系异能，末世以后一路从33层杀到12层，是有点本事的。他终究会力竭。至于旁边的女人，还未等丧尸主动啃咬男人，就一把将女人踢到远远的一边。
他这么做并不是为了救女人，而是为了让他分走一些丧尸。这做法是有用的，立马有些丧尸感受到动静扑了过去。可怜女人只发出了一声尖叫，就立即被5、6只丧尸直接分尸咬死。鲜红的血液流入肮脏的水里，那浓重的血腥味让在场的所有丧尸都激动的嚎叫。丧尸挤着丧尸朝男人扑了过去，男人提着钢刀的手在哆嗦，他一边杀丧尸一边痛哭流涕。对不起，祖宗，对不起，我错了，求求你大人有大量，把我当一个屁放了吧！我收起剑，双手环胸。我可没有你这样的不孝子，求求你救救我！只要你放我一马，我什么都愿意为你做，求求你！我并不回话，随着男人体力不支，再加上看到一眼望不到头的丧尸，他恼羞成怒。你这个该死的！话还没说完，一道剑光闪过，男人睁大着眼睛掉落水中，身体朝后倒去。生命的最后一眼，他看见了许多丧尸朝他扑来。一具尸体并不能让丧尸们满意，反倒是让他们啃食人肉的念头更加强烈。可我飞得高，再怎么在底下蹦的都碰不到我分毫，反倒是我连剑都不用，手指直接用灵力驱使着御剑，在丧尸堆中来回穿梭。一具具丧尸的尸体倒下，像是爆装备一样，每倒下一个丧尸就有金河朝我飞来。我也没有存金河，基本就是拿到手中顺手就吸收了。似乎是这里的动静太大，很快就吸引到了其他的丧尸，尤其响亮，与众不同的声音一下穿透雨声传到我耳中。我微微转身，便看到刚刚对面那栋楼底下竟然蹦出来一个丧尸，一蹦居然有3米高，不但跳得高，还蹦得远。这丧尸是男性，此刻面目狰狞，一半的脸被啃食掉了，那里腐肉生蛆不断，在腐肉和灰白的眼睛中蠕动，厚厚的嘴巴发出低沉的嘶吼声，动着只剩下一条胳膊，面目狰狞的快速朝我扑了过来。我迅速闪过剑回到我的手中，我正欲向前，眼前就出现一股逆风夹杂于空气之中，我连忙侧身闪过，但逆风无情地收割了刚刚我旁边的丧尸。风系丧尸，我眼睛亮了一下，这丧尸明显跟普通丧尸不一样，那么金河应该也是不一样的吧？丧尸似乎有点能感受到我轻蔑的态度，周边瞬间围绕着强烈的旋风，没一会无形的风在空中形成了能够些许看到的实质的风剑。风剑强劲而迅速，并且还可以控制方向。当我闪过风剑过后，风剑立马追着过来时，我也不再陪着丧尸猫抓耗子了，瞬间闪身到丧尸身边。丧尸动作很快，连忙利用着风系异能闪避着身子，还挺滑溜。可他快我的动作更快，手起刀落间，一颗蓝色的金河被我用剑尖挑了出来。我感受了一下金河里面的能量，果然能量比之前的多上10倍左右。心情颇好的我看着那丧尸的尸体被其他丧尸啃食，轻轻道：“惹到我，你算是踢到钢板了。”打了一会儿，虽然不累，但肚子已经饿得咕咕叫了。我正欲收剑，就见那熟悉的光又晃了过来。我再次抬眸，就见剩下的那个憔悴女人正举着白板，白板上的字不再是 SOS， 而是这里有很多现成的金河。很明显，女人知道我并不是圣母心的人，道德对我没有用，那么她只能试试利益了。她刚刚看得清楚，他们那些异能者都很喜欢金河。你做饭好吃吗？两人明明隔得那么远，可憔悴女人却觉得那话好像是我在耳边问的。女人顾不得我的神通，连忙点头：“好吃的，好吃的。我爸爸以前是厨师。”我眼睛亮了一下，在现在所有飞行异能者最高才2级，只能飞个5、6米高距离的时候，我直接飞到了女人所在的12楼层。女人觉得自己内心受到冲击太大了，不过她面上没有表现出来，而是非常讨好道：“大人，需要我扶你进来吗？”我直接从窗户飞了进去，在室内落地，只先打量了一下这个房子，竟意外的还算干净，似乎是看出我的疑惑。女人主动解释道：“我们末世以后是从33层一路往下住的，所以房子都还算干净。平时我也有收拾的。大人，我叫刘桂香，你叫我小刘就行。”我在一个干净的木质凳子坐下。刚刚那2个是你什么人？是。刘桂香犹豫了下，那个男人是我老公，我们本来是住在顶层的，末世以后他觉醒了力量系异能。另一个呢？至于另外一个女人，是20楼的大学生，他们家就剩她没被病毒感染，她为了活命屈身于我老公之下。哦，那我杀了你老公，你不恨我？刘桂香眼里有着浓重的恨意。恨大人做什么？我巴不得他死！我家偌大的基业就被他夺了去。刘家14是我爸爸一辈子的心血，口碑一直很好。可他去世以后，我太无能了，没有能力管理，只会做饭，一步一步被他夺取。行了，我打断他，对于你和你老公的爱恨情仇，我不感兴趣。后面怎么回事，要略微猜一下就能知道。你说的金河呢？在房间里，我去给你拿。刘秀萍急忙进了房间，不一会儿就抱出一个小纸箱，里面的金河还真不少，粗略一看，居然有上百个。都在这里了，我们一路从33层清下来攒的。
这些都是王成的，他有异能，但是他不知道这晶核怎么吸收的，就一直收着，直到上个月才知道。于是他每天都会吸收晶核提高实力。听他说他是2级的力量系异能者，不过什么？不过就算他是2级异能者，也不敢下去，因为他说下面有一股很危险的气息，至少有一个2级甚至是3级的丧尸。所以我们停留在12层已经好几天了，一直不敢往下走。我把箱子里的晶核随手抓了一把，就开始吸收。桂香对王成是真的害怕，打从内心恐惧他，所以为了活命，他不得不委曲求全。如今这样的畜生死了，老天有眼啊！我立马外放精神力往下探测了一下，最后失望了。2级丧尸是有的，3级丧尸没有。不过2级丧尸也行，总比普通丧尸好。我也不着急去杀那个丧尸，在刘桂香震惊的目光下，没到2分钟就将那些晶核全都吸收完毕。刘桂香这里没什么物资了，只剩下一些开了包装袋的饼干。咦，会做什么菜？大人，我们刘家14大菜系都会做一些，不过主打的是家常菜。最出名的菜是酸菜鱼，各类海鲜的菜我们做的也不错。毕竟这里是沿海城市，海鲜最多，有很多游客，所以我爸爸又研究了一些海鲜的做法，最后得到了食客的一致好评。听起来不错。听你这么说，你爸爸做菜似乎很厉害。我的手艺估计只学到了爸爸的皮毛。提起父亲，刘桂香的眸光亮了下去。刘桂香被点透，可惜爸爸意外车祸，不然的话有爸爸在，刘家14一定不会落到名声不保。你有没有想过，你爸爸可能并不是意外车祸？大人，您说什么？只是猜测。我从来没想过，有时候不敢想的才是真相。不是意外。大人，您的意思是？眼眶一瞬间红了。是我害死了爸爸，是我！可怜他，连爸爸是被人害死的都不知道，还要被别人提醒。我怎么那么蠢？我怎么就没想过？如果早知道，他哪怕是死，也一定要和那个男人同归于尽。我对刘桂香的痛苦没什么感受，我只关心自己的事情。吃海产品的话，得去什么地方？对了，你会不会做麻辣小龙虾？刘桂香努力控制自己的情绪，带着些许鼻音回答：会，爸爸会的菜我都会，只是做的没有爸好吃。不过这里没有调料、食材那些，所以……那我们简单吃个饭吧，然后我们去找物资。言灵能力自然可以让麻辣小龙虾变出来，只是我想吃的就是原汁原味的。言灵能力变出来的东西，我没兴趣，所以还是得去找真材实料。刘桂香正想说把剩余的饼干让给我，就见这位大人忽然说了一句莫名其妙的话：“神说我眼前有4个奶油面包。”随后眼前就出现了4个奶油面包。这是什么异能？还能凭空变出物资？那岂不是永远饿不死？吃吧，吃完休息一下，我们就去找物资。这位大人不是自己能变物资吗？为什么还要自己去找？刘桂香有些奇怪，当然她只能心里奇怪，压根不敢问。刘桂香心里清楚，我现在这副平易近人的模样，是因为她还有价值。一旦她没有价值，或者菜做的不好吃，对方就会毫不犹豫放弃她。她可没忘记，对方可不是个好人。奶油面包这种末世前不在意的食物，在末世后已经变成奢侈品了。刘桂香吃着香软的面包，再次感受到了活着的美好。吃完以后，刘桂香收拾了一个包出来，里面装着一些换洗衣物，再有就是那半袋饼干，还有一瓶水，她也放了进去。大人不在意，她可没有这个资本。大人，我收拾好了，走吧，把这栋楼清了。刘秀平战战兢兢地跟在我身后。之前王成杀丧尸，偶尔会让他去探路，丧尸那可怕的模样给他留下了巨大的心理阴影。他抬眸看了一眼前面的大人一眼，见我并没有让他到前面探路的意思，刘桂香心里着实是松了口气。12层的丧尸都被王成清了，所以我直接到的消防通道，打算下楼推开关着警示的消防门，嘎吱声响起。在这里只剩下呼吸声的楼道里异常明显，刘桂香心里砰砰砰跳得飞快，双手抓着自己的衣角，死死地看着这楼道下面。要是大人一打不过，我就立马回头。他宁愿被饿死，也不想被丧尸咬死，成为一具行尸走肉。就在这时，他看到前方的人手里突然出现一柄剑，寒芒锋利。刘桂香吓了一跳，但没有一惊一乍。末世以后，他已经能很好的控制自己，不让自己尖叫出声。开门声果然吸引了楼下的丧尸，像是打开了什么开关似的，众多丧尸一同急躁的呵呵呵起来，像是山中狼群嚎叫一般。砰砰，其中有些丧尸因为缺胳膊少腿的原因，已经跌跌撞撞朝楼上奔跑了过来。我没有停下脚步，继续下楼。在见到丧尸以后，将剑扔了出去，用灵力驱使着剑，不一会儿就把上楼的2只丧尸杀了。晶核飞到我手里，剑却仍旧悬在空中。刘秀平看着这一幕，心里再次被震惊。他已经数不清，在见到我这短短的时间里，被对方震惊多少次了。
不过他心里已经有了认知，这个大人很强大，特别强大。如果能一直跟在我的身边，安全一定能够得到最大的保障。更重要的是，大人是女的。在末世以后，哪怕刘桂香没有出去看外面的世界，但仅凭这一栋楼，她已经看到了道德沦丧、人性缺失。女人如果没有价值，那就是货物，或者说是玩物。就像那个女大学生，不断用身体取悦着王成，王成都能当他爸爸。为了活命，他都违心喊人哥哥。刘桂香并没有看不起女大学生的意思，对方想活下去，也没有伤害任何人，只是伤害了自己，别人无法说些什么。下到11楼，我带着刘桂香直接来到走廊处，这里是一梯两户，房子是两对面，只听到门内约莫都有丧尸，正不断用身体撞击着大门，门被撞得摇摇晃晃，似乎随时都能被撞开。走到其中一扇门前，直接往大门中间一滑，那厚厚的铁门居然从中间裂开了，里面的丧尸借着我的助力，一下将门撞开，大概是一家3口，明显能看出其中一对是父母，一个是10来岁的小男孩，3人的身体都比较完整，没有什么被咬的痕迹，应该是病毒爆发时3人身体免疫力都没有扛住，一起变成了丧尸。我没什么感慨，将这一家3口解决掉以后，进了屋内，屋内已经没有丧尸了，而且因为一家3口是末世的时候就变异了，所以屋里其实还有不少物资。我在打量屋子的时候，刘桂香已经找了包包，把还能吃的物资收集出来。大人，这里还有不少米面，怎么办？刘桂香已经很久没有吃过大米了，就算有没有水和火也做不出来，让她丢掉她又舍不得，哪怕不知道外面的情况，她也知道大米、面粉这些东西绝对是稀缺物资。你把物资收集出来，放到客厅里，一会儿我来弄。是，大人。我说着，开始在房子里转悠了起来，大概是来到了那个小孩子的房间。房间里有些乱，灰尘满满，还有些腐臭的味道。我却一眼看到放在学习桌上的零食筐，我立马上前，里面的零食还挺多的。这个是辣条，很好吃的。从原主记忆中，我认出了这些零食的名字，这个是果冻，这个叫锅巴，这个是坚果，这个叫干脆面，品种还挺多的。我直接用手腕挎着筐，开了一包辣条吃了起来，香辣滋味涌入口中，这辣味真带劲。我吃的辣少，不太能吃辣，但仍然舍不得吐出嘴里的东西。这个时代的人太厉害了，怎么能做出这么好吃的食物呢？其他屋子里没再找到什么吃的东西，反倒是我在主卧看到一个上锁的箱子。箱子我打开以后，发现里面都是珠宝黄金。在这个末世，这些东西还有什么用呢？我顿时泄气，我站了起身，并不打算将这些黄金珠宝收入囊中。刚进来的刘桂香正想问话，就见到一保险箱的黄金条和珠宝。刘秀平家里也不穷，但他觉得应该没有这户人家富，而且作为华夏人，没有人能拒绝黄金。我又去翻了下柜子，里面就都是衣服了。就在这时，我眼睛忽然一亮，扫到一些没摘吊牌的衣服、裙子，这玩意儿问问大人还有什么要帮忙的。之前沈念生他们给我的衣服也都是牛仔裤、休闲裤这种方便的衣服。刘秀平的目光艰难地从黄金那里移走。大人，可以食用的物资我都收拾出来了，冰箱里的那些海鲜、青菜之类的都坏了，没办法再食用了。我指着前面一排没摘吊牌的衣服道：“你把这些有吊牌的衣服都挑出来。”刘桂香动作利落，收拾衣服，没摘吊牌的衣服不多，很快就收拾了出来。所有东西全都堆放在客厅里。别说，就这家人的物资居然还挺多，真空包装的大米5000克装的有2包，还有一些平时吃的大米。刘桂香用另外干净的塑料袋装了出来，除去大米，还有1包开袋的面粉，还有5、6斤，再就是半箱的米粉，1箱牛奶袋装的面条，1袋2大包的袋装方便面，1小捆红薯粉，1袋龙头粉丝，1桶油以及瓶瓶罐罐的调料。这么多东西，大人，我们怎么拿得走？你没拿黄金吗？我看了一眼流出一套裙子后问，我刚刚明明看到刘桂香在看到那些黄金后眼睛都在发光，空手一挥，客厅里的东西就不翼而飞了。听到我的问话，她磕巴回答：黄金很重，我拿不了，但大人应该就是挥下手的事情。我本来不想管的，但又想到后面还想尝尝刘桂香的手艺。如果你想拿那些黄金的话，我帮你拿。刘桂香想了想，还是去拿了。倒不是她想要，而是她觉得大人好像没有什么钱财的认知，现在已经末世，钱已经没有什么用了，而是黄金珠宝这些或许会成为硬通货。大人以后说不定用得上。他的思想已经从抱大腿开始，变成了全心全意为我着想服务。大概是我那些神秘莫测的手段，在不自觉地征服着他。把黄金搬出来以后，刘桂香发现我已经将身上一身黑的运动服装换了，白色的连衣裙子，没有什么多余的装饰，只是一些小巧精致的设计，看起来简洁大方。再往下是一双漂亮的银色高跟鞋，鞋跟很高，约莫有7、8厘米。我瞥了一眼，就这些。见他愣愣点头，我手一挥，黄金直接消失在眼前。走吧，我一马当先走在前面，刘桂香在后面小心观察。
见我即便穿着这么高跟的鞋，仍然走得很是平稳，心里松了口气。接着刘桂香的嘴巴就一直没合过拢，一层一层往下亲。无论多少丧尸，那剑所过之处无丧生还。就连第8层里的那只王成，一直害怕的2级丧尸，也不过在我的剑下坚持了3秒。至于其他丧尸，自然是1秒了结。刘桂香从战战兢兢弯腰驼背，变成昂首挺胸。再看到那些散发着恶臭、面目狰狞可怖的丧尸，他觉得没那么怕了。果然，只要有实力，只要抱得大腿，实力够强大，再恐怖的东西也是不堪一击。清到1楼也没见到一个活人。不过据刘桂香所说，其实之前还是有人的，不过因为8层那里有个很厉害的丧尸，所以都不敢下去。没了物资就往上走，结果都成了别人的炮灰。我使用炎灵变出一艘救生艇，小区里面的丧尸不多，我顺手就收了，还没进医院，但这栋楼的收获就让我力量恢复到了差不多1成。我庆幸没继续跟着裴燕他们这帮人，可是哪里丧尸少去哪里，基本都是走郊区乡镇这些人少丧尸更少的道路，闹市区这种地方是不可能来的。按他们那走法，我何时才能恢复这1成的力量？我一会儿要去对面的医院，你是跟着我，还是在外边等我？这周边的丧尸基本都被我清理完毕了，你在外面不会有什么危险。我实在遇到丧尸，也可以往医院跑嘛。我往医院跑？毕竟我去医院是从外打到内的。刘桂香连忙回道：“大人，我跟着你。”生怕我要抛弃他。医院的丧尸果然密密麻麻，全都扑了过来。我驱使着剑杀丧尸的时候，余光看到刘桂香羡慕崇拜的目光。你也试试啊！神说我有一把轻巧可斩丧尸的钢刀，下一秒一把钢刀凭空出现，被递到了刘桂香面前。大人，这是末世，靠人不如靠己，我可不会护着你一辈子。刘桂香接过钢刀，强忍着呕吐的欲望站了起来。眼前有一只漏网丧尸，上下嘴唇没了，露出血色和绿色混合的牙齿，鼻梁少了一半，左边灰白没有眼珠的眼睛被一大块血浆糊住，张口咬着丧尸身边的腐肉，徜徉在肉馅里，腐臭的味道就像是坏了很久的臭鸡蛋，刺鼻令人作呕。哪怕漠视这么久，刘桂香仍然忍受不了这个味道，一直都是强制压下。此刻丧尸靠近，那种味道更是直冲天灵盖，她几乎就无法动作。就在这时，旁边淡淡的声音传来，对着脑袋像切西瓜一样正中剖开。刘桂香还是没忍住叫了一声，双手紧紧攥着钢刀，直接一刀从丧尸脸部正中剖开。这一刀她用了全身的力气，竟真的把丧尸脑袋1分为2，露出了里面的晶核。刘桂香眼睛一亮，顾不得自己有种杀人的错觉，直接伸手将晶核拿到手中，扑通，丧尸的尸体倒在了水中。刘桂香看着手中那颗漂亮的晶核，激动的眼眶通红，她把晶核在自己身上擦了擦，虔诚的递给了我。末世晶核比金子还值钱，你自己留着吧。我嫌弃的看了一眼，那晶核没擦干净，而因为在不干净的衣服上擦后更脏了。刘桂香眼眶又红了，原来大人是这么好的人，她之前怎么会以为大人不是好人呢？我明明只是不善言辞，明明只是嫉恶如仇，还刀子嘴豆腐心。得到眼前人感激眼神的我，满脸问号，并不是很懂这些凡人的想法，由着我在前面开路，偶尔放那么1、2只死状超恐怖的丧尸过来给刘桂香杀。刘桂香也从一开始忍不住的生理性作呕，也变成能够直面这些丑陋的丧尸，并且干净利落的拿着钢刀像切西瓜一样将丧尸的头颅1分为2。他本来就是学厨的，所以力气是够的，再加上他的这柄钢刀很是锋利尖锐，1+1大于2，他解决起丧尸来慢慢得心应手。偌大的医院里面有2只4级丧尸，这个数量对比人流量来说还是有点少了，不过总比没有好。我抬手解决掉。医院里的楼很多，哪怕我速度再快，一天也清不完。清了3栋楼后，天色稍暗了，夜晚的丧尸是稍微比白天的丧尸强不少的，虽然对我没什么区别，不过杀一天确实有些无趣了。对面那个小区是近些年新建的高级小区，除了我住的那一栋，其他楼我也没去清理过。不得不说，这种闹市繁华区的丧尸真的多。我现在力量恢复了1成，倒是没那么着急清理丧尸了。走吧，带着刘桂香坐救生艇回到对面小区。我在4楼找了套房暂住。刘桂香想了想今天清理的食材，问道：“大人，咱们晚上吃什么？你自己煮点鸡蛋吃吧。”我吃零食，滑落之前找到的那个零食筐里，在我吃了不少后又装满了。跟我来厨房。刘桂香跟着我来到厨房，只见我手一挥，燃气灶上起了火，空锅里多了2个鸡蛋和1瓶水。自己煮鸡蛋吃，没问题吧？没有。我拎着筐来到餐桌上，看着满满1筐的零食，从筐里东挑西拣。刘桂香透过厨房的玻璃门，看着那个穿着白裙子的瘦弱少女，心里暖暖的。鸡蛋是平日里常见的食物，但她已经很久没有吃过了。简单的水煮蛋煮好后，那火自动灭了。刘桂香拿着鸡蛋出来餐桌。今天在我的帮助下，她杀了5只丧尸，得到了5枚晶核，不算多，但这是她向末世踏出的巨大一步。不去了，我力量恢复了不少，也懒得再去刻意杀丧尸了。你之前说你海鲜做的不错，我想吃海鲜，哪里能吃到？那得去 Y 城。Y 城我没记错的话，是南省的省会城市。
跟东城和济市不是一个方向，需要我往回走。歪城旅游业发达，而且靠海，有多个港口，海鲜是最多的。末世前，我爸经常去那边拿货，就是不知道那些海鲜有没有变异。刘桂香想着，之前王城清理20楼时，听到20楼内住户养了一条泰迪犬。那泰迪在末世前小小的，在末世后竟然跟普通金毛般大小。不过那泰迪除了体型变大，并没有变异出什么异能。海鲜应该同理吧，小龙虾变成大龙虾。至于那狗，在末世没有能力护着自己，那就只能成为别人的食物了。20楼那对情侣一直纠结着没吃的，狗儿子最后被王城烧了。我咬下一口干脆面，边嚼边说：“南省基地好像就建在歪城，听说那些海里的生物都跑到岸上来捕捉人类了。”刘桂香脸色一白，她光想着那些原本的食物变大了，可是海里那些本就食肉型的生物呢？他光想着那些原本的食物变大了，可是海里那些本就食肉型的生物呢？比如鲨鱼、鲸鱼这些，平日里见到就够可怕了。末世以后，刘桂香无法想象他们会是多巨大，毕竟泰迪都能变异成金毛的大小。不过那又怎么样？谁也不能阻止我吃想吃的东西，但刘桂香却从中感觉到了霸气和自信。我抬眸看了那人一眼，我吃完干脆面，心情颇好的在零食筐里挑选着下一包零食，显得孩子气十足。可只有刘桂香知道我的实力有多么强大。没错，就算鲨鱼、鲸鱼这些海洋生物都跑到了岸边捕捉人类又怎样？在他家大人面前，也不过是1秒和3秒的事情。1级丧尸1秒，2级丧尸3秒。刘桂香珍惜的吃完了2个鸡蛋。在我那里拿到了干净的床单被罩，把整个房间都好好清理了一下，特别是床，整理得干干净净。大人，都收拾好了。早点睡吧，明天我们去歪城。是。今天的夜晚安静了许多，是刘桂香在末世以来睡得最舒服、最安心的一觉。一夜无一早，简单的吃了鸡蛋和牛奶的早餐后，两人下楼准备离开。刚出来小区，就远远看到一大片红色，约莫有5艘救生艇的样子，上面站满了人，他们都穿着统一的作战服，手里还打着枪。一人站在最前面，手里拿着望远镜。队长，前面有2个女子，手里握有一柄钢刀，视线所及之处没有看见丧尸。还没有丧尸？这里可是 H 市的3甲医院，太奇怪了。队长，那2个女人是什么人？望远镜旁边的一个男人，身高腿长，五官坚毅，人站得笔直，朝我那边望了过去。他们是南省基地的军队，代号狼牙特种部队，一共有10人。接到基地的命令，作为先锋队到3甲医院开路查看情况。本以为这次任务9死1生，但没想到越往医院这边来，发现丧尸越少，实在是太奇怪了。刘桂香紧张了一下，当即握紧了手中的钢刀。刘桂香看不清远处的人，但我看得一清二楚。在原主印象中，这些人叫军人，只要看到他们的衣服，所有华夏人心里都会安定。我停了下来，没再继续驱使救生艇往前走。等一些人稍近了，刘桂香看到他们穿的衣服，激动道：“是援军，是救援队员，来救我们了！”那边加速过来，两边终于会面。站在前头的队长率先开口：“你们好，同志，我们是狼牙特种战队，我是队长胡一刚。”队长叔叔你们好，我们是这个小区的业主。刘桂香指了指旁边小区，准备去南省基地，那边局势咋样？海鲜管够不？前面的话还算正常，后面海鲜多不多是怎么回事？还有眼前的人都快40岁了吧，叫他一个28岁大小伙叔叔行吧，这他都习惯了。更重要的是，眼前的人他刚刚远远看着还以为眼花，现在才发现还真的是穿着白色连衣裙，脚下还踩着一双恨天高细腻的雨水打在我的身上，好像落下，却又好像没有，因为我的衣服根本没湿。胡一刚整理了一下心情，看一下刘桂香旁边的我。基地里的异能高手还是有不少的，安全方面可以得到一定的保障。你们若是想去南省基地，可以等我们完成任务，我们带你们回去，或者等后面我们的同事来了，你们跟他们一起回去。刘桂香看着我，没有回话。要不要跟军人一起走，不是他能决定的。我瞧了他们一眼，你们是来开路的吧？想去医院找什么？或许我能帮忙。胡一刚惊讶于我的敏锐，居然还把他们的任务猜出来了。他连忙问道：“同志，你们知道这医院是怎么回事吗？丧尸怎么这么少？”触目所及之处，居然一个丧尸都看不到。刚刚他们一路过来，也是看到了许多丧尸的尸体，估计可能都是从这里飘过来的。我一脸无辜，我不知道耶，我就是这小区的业主。之前丧尸好多，我都不敢出来。这几天发现丧尸好像没了，我才出来的。胡一刚敏锐地注意到我在说自己不知道的时候，旁边刘桂香一瞬间没有掩饰到位的情绪。他们一定知道些什么，只是没有说。你们真的什么都不知道吗？人突然消失在屋里，都没听到什么声音？没有。胡一刚已经确定了，这小姑娘一定在隐瞒着什么。他想了想道：“回基地一路危险，你们要不要等我们完成任务，跟我们一起回去？”我们也想了想，我想这2天就走。你们这2天能完成自己的任务吗？如果有人保护，不需要自己出手，那还不是躺着享受？我可不是个劳碌命。好，相反，我非常爱享乐。不一会，胡一刚说：“不确定，不过一会儿我会通知我的同事们，
他们应该晚些能到，到时候你也可以选择跟他们一起走。既然有人保护，我就从空间拿出一张藤枝小凳，坐了下来。旁边的刘桂香见状，连忙从自己的背包里拿出一把伞，为我撑伞。胡一刚身旁站着个脖子挂着望远镜的女生，也就20出头，半点没有军人生人勿近的气场，反倒白净秀气，活像个人畜无害的纯情女大。他忍不住凑上去搭话，菲菲是真的好奇这中年女人的模样，她都感觉好像看到了大清皇宫里的奴才。打扰一下，你们这是主仆穿越团建，还是说母女？我还没说话，刘桂香连忙摆手否认。你可不要乱说，我怎么可能拥有大人这样的女儿？我只是大人的奴才罢了。想了好一会儿，刘桂香没想到什么合适的词。好家伙，我就是这么一想，还真就承认自己是奴才了。还有大人，这是什么称呼？你俩一个大人，一个奴才，难不成真是从大清穿越过来的？胡一刚见他们什么话都不愿意透露，没有继续问。他还没忘记自己此次的任务。你们跟在我们后面，我们现在要进医院。胡一刚回头跟他们说了一声，声音沉稳：全体都有，目标医院，戒备前进，出发。是。所有人回道。一艘艘救生艇飘进了医院，里面空旷无比，只有漂浮在水面的各种汽车、电动车、丧尸尸体以及许多不明物品。救生艇队伍慢悠悠移动，我的船直接开启老年观光模式。刘桂香站在我旁边给我打着伞，不知道的还以为大小姐游湖呢。狼牙特种部队的人全都戒备着，但是走到医院门诊楼后，全员集体瞳孔地震，地上丧尸尸体排排躺，干净得仿佛被5星级保洁阿姨拖过地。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本该是丧尸内卷重灾区，结果活丧尸直接集体离职。胡一刚瞪圆眼睛，神似猫头鹰，哪怕是南省基地倾尽全力也没有那么容易，不是说不能，而是性价比太低了，付出与得到不成正比。像这种危险的地方，一般都是等实力更强大以后才会想进攻的。他们此次过来也是无奈之举。基地有一些科研人才，只是需要很多高精尖设备，普通的医院诊所哪里能有这种设备？唯有3甲医院才有。至于为什么不到外城的医院而来 ，H 市，但是经过分析后发现，外城的医院更危险 ，H 是相对来说比起外城好一点。至于再小一些的城市，不是没有，而是离外城太远了，运输过来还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呢。总之综合过后，选择了 H 市这家医院。所有人2组队全面搜索，是他们各自组队后散开去搜索这栋门诊楼。吴一刚和菲菲一队，他转身朝我道：“你们跟着我们，还是……我们自便。放心，我们有危险会喊你的。”我一点不客气。胡一刚深深看了我一眼后，打了个手势，和菲菲一起去搜索了。这栋门诊大楼一共有9层，一层一层搜索下来，他们发现这里真的一只丧尸都没有，甚至连一点物资都没有搜索到。毫无疑问，有人在他们之前已经把这家医院攻克了。那么他们想要的东西不会已经没有了吧？毕竟医院除了药物和医疗器械设备，其他没有什么值得别人过来了，性价比着实是很低。难道除了南省基地，南省还有其他不知名的大型势力？中西药房里的药物都已经没有了。胡一刚想了下此行目的，直接带我们去1级楼。1级楼就在门诊大楼旁边，里面的设备就是他们想要的。这1级楼和门诊大楼一样是空的，设备也被搬空了。这一次他们算是白来一趟。去住院综合楼。住院综合楼也是空的。就在胡一刚以为这家医院都是空院时，来的第4栋行政楼却看到了久违的丧尸。菲菲一边杀着丧尸，一边问队长现在怎么办？行政楼的丧尸相对较少，但再少也算是多的。他们屠丧尸说白了，老铁就图颗金核，把这地方清干净半点，额外好处没有，搞不好还一头撞进什么藏着的未知大坑里，纯属得不偿失。先走。胡一刚等人边杀丧尸边撤退，很快坐到救生艇，迅速离开了医院。离开医院，外面也没有丧尸，暂时安全。胡一刚微微蹙眉，南省应该是有其他大型势力，我们居然一点都不知道。看来对方的实力一定很强大，医疗器械这些东西对普通人根本没有用。刘桂香听着这话，有些许心虚，又觉得与有荣焉。哪里有什么大势力，有的只有大人。那些药物和设备早被大人收到空间里去了。狼牙部队的人要是早一天来，估计就能跟大人撞个正着了。我也是很坏心，眼见着狼牙部队的人在那里，好一顿阴谋猜测，仍不吱声。计划有变，我们先回基地。是。胡一刚做了决定，其他人自然没有意见。折腾了这么一上午，已经快12点了。既然这里没有危险，众人干脆找了一个遮雨的地，准备吃了午饭再出发。现在雨已经小了不少，最迟明天应该就会停。雨对于人类来说也算是一个好消息。胡一刚的小队里是有空间异能者的。只见那人长得有些黝黑，笑起来时露出一口大白牙，五官普通，看起来憨厚老实。他从空间里拿出准备好的午饭，所谓午饭就是菜包饭，生菜包着饭团，里面放一些鱼肉还是虾肉的，倒是还算丰盛。他们本来是每人2个饭团的，现在多了我和刘桂香，自然要分出去一些。胡一刚饿着肚子，面色坚毅，把我的分给他们吧。饭团有女人拳头这么大，小胃口要是小一些的女生绝对够吃。不用了，胡队长，我们有吃的。下一秒，胡一刚见我手一挥，一大堆东西出现在救生艇上，他眼睛一亮，空间系异能者，
这绝对是非常稀有的异能。虽然目前只能储存东西，但就已经很牛了。特别是他们这种军队，时常需要做任务，如果能有一个空间系异能者，真的特别方便。刘桂香将小锅搭在一个铁架子上，随即把瓶装水倒入锅里，盖上盖子。正当胡一刚一脸懵的时候，一团火凭空出现在锅底燃烧。他看着我，眼睛更亮了。火系异能者，双系异能者，基地里能有双系的异能者，无疑不是基地里的高手。虽说升级也需要 double 的晶核，但你多了一种异能，就多了一张底牌。战斗的时候，无论是对人还是对丧尸，都多了一种可能。一种更能活下来的可能。其他人饭团也不吃了，见着这一幕，皆是有些惊讶的看着我。菲菲当即邀请道：“小姐姐，你要不要来我们基地的军队？美女从优。”菲菲，注意你的言辞啊。好的。同志，你要不要来我们基地的部队？待遇从优，还给分配男朋友。菲菲从善如流，这边改了，那边又夹杂私货了是吧？不过胡一刚没再说什么。菲菲年纪小，性子跳脱，这很正常。加入就不必了。不过我听说你们基地那边离港口很近，对吧？我对那里的海鲜很感兴趣。正说着话呢，一股异香从空中飘起，吸引了在场所有人的目光。只见刘桂香将泡面放到了已经煮开水的锅里，接着放进了调料，又放些鸡蛋和火腿肠，咕噜咕噜的水声让他们的肚子也咕噜了起来。我也没空关心那还没有饮的海鲜，立马将目光放到了锅中。煮了一会儿，刘桂香使着筷子将泡面盛到了碗里，那些鸡蛋和肠全放到了给我的那个碗里。你自己也加个蛋和肠吧。本来我准备的蛋和肠是2人份的，可现在这么香，我舍不得把碗里的给别人了。自己接过大碗，深呼吸了一口气，真香！这现代的调料包是真的香。我使着筷子夹了一口泡面，喝进了嘴巴里，顿时鲜香辣的味道在口腔中爆开。刘桂香不愧是厨师，泡面煮得刚刚好，一点也不软，吃起来很是劲道。我暴风吸入泡面，对于自己来这个世界的无语早就没了，怎么不早点来呢？真是的。菲菲吸一口诱人香气，扒一口寡淡饭团，眼含热泪。对她来说，能闻到泡面跟上辈子的事情差不多了。家常家淡的泡面，在这个世界已经成史诗级传说珍品了。但它是真的香啊！吸入所有面条后，打了个饱嗝，余光不经意看一群偷香的人，心情颇好的我难得大方。你们要不要来一些？我们这儿还有。听到我邀请的话，不少人都暗暗咽了咽口水，但面上还是坚定的拒绝了。不行，我们有吃的。而且我们不能拿群众一针一线。吃完午饭，胡一刚一行人看到刘桂香奢侈的用矿泉水用来洗锅后有点破防。这不是下着雨，有现成的雨水吗？为什么不用？不用的原因，他们也猜到了，物资一定很多，而物资多的人通常与实力划等号。因为出现意外情况，所以胡一刚一行人回城时都非常赶。他们回基地的路线是来时的路线，这路线他们来时踩过点，偶尔遇到有丧尸，都是一枪解决，一枪不行就再补一枪。从 H 市到外城，胡一刚一行人饱受摧残，倒不是有危险，而是每天吃饭时，他们吃着干巴巴的饭团，另一边的我们吃的各种丰盛，他们的眼泪差点就从嘴巴里流出来了，还好他们擦得快，没人看见。到了外城自家地盘，胡一刚他们更是熟悉，绕过各种危险的地方，很快回到南省基地。南省基地建在港口附近，或者说是沿着海划分了一大块地方。这里无疑是危险的，因为距离海域极近，但明知道危险却还建在这里，自然是有原因的。基地若不建在这里，阻止着海洋生物入侵陆地，那在陆地生活的人无疑会更加危险。只有建在这里，才能第一时间将海域这边的危险隔绝在这里，不让他们上岸。也已经很难生存的人类再增加危险。基地建得很牢靠，全是用各种钢铁和金属铸成的围墙。人类进入的大门是背对海域的，面对海域的那个门，与其说是门，不如说那是战场。基地建在高处，这个设计一开始就是为了抵御海洋，没想到如今遇到洪涝灾害，倒是不打正着。进了基地就用不上救生艇了。我踩着高跟鞋，那一袭漂亮的白裙子，若是在末世前很正常，但如今我这副干干净净，旁边还有佣人跟着打伞，仿若个大小姐出巡的模样，惹来了不少视线。基地门口有很多人，我几乎一下就吸引了所有人的视线。其中不远处，一个20出头的男生刚交换完东西，抬头就看到了踩着恨天高的我。不是，他有病吧？一旁男生低声嘟囔了一句，眼底藏不住实打实的羡慕。末世里敢这么穿的，要么本人战力天花板，要么后台靠山硬到离谱，普通人想穿都没那胆子。但羡慕归羡慕，改嘴还是得嘴。男生快速回到自己的住处，就见小厨房内一个男生正在煮着海鲜粥，表情苦大仇深。男生走进厨房，哥哥，你猜我刚刚去换东西看到什么了？哥哥听到男生的话，立即将目光放到了他的手上。泡面，居然换到泡面了。这粥你吃吧，我吃泡面。这不行，哥哥，咱们一人一半。男生立即拒绝，两人好一番拉扯后，最后裴哥以老大的身份分到了7/10的面饼，剩下的3/10为小弟煮上面条。裴哥这才问周游：“你刚说你看到什么了？”哥哥，我基地门口看到一女的，你绝对想不到那女的什么样。能什么样？2只眼睛1只嘴呗。怎么，她比别人多长1只眼睛，成二郎神了？裴哥目光都在锅里的面条上，漫不经心地回答着。你能不能好好猜？不等裴哥再猜，周游自己就忍不住先说了：“那女的穿着一件漂亮的白色连衣裙，
脚踩一双恨天高，身边还有一个大妈给他撑伞，整个人干干净净，像是大小姐出巡一样。不是他疯了吧？穿裙子我忍了，居然还踩高跟鞋，这不是拿命逛街呢？裴哥在基地见的女人可太多了，不管是娇软小白花还是战力猛女，最多就是爱干净点。就算敢穿裙子，也全是捂得密不透风的保守款。谁敢这么作死穿搭啊？末世以后，没有实力的女人很容易成为男人之间的玩物。基地里多的是女人故意扮老扮丑。谁说不是嘛？我也这样想的。我看她跟着一个部队，应该是基地哪个领导的女儿吧？裴哥羡慕道。以前我以为自己投胎投得好，现在才发现草率了。现在投得好的人才是真的好啊！说着说着，裴哥不由想起自己那同母异父的姐姐。她性格社恐，身子还那么娇小，估计活不了了。哦，就算能活下去，也只怕被那些坏人惦记着。我在办理身份的大厅里登记了出入通行证，这东西也简单，给了一个电子手表，进来的时候刷一下。基地里的水电网络是通了的，不过想用需要缴纳一定的金额。登记好身份以后，胡一刚和菲菲又带着我和刘桂香到旁边登记处登记。这个登记是登记异能，看你的实力，给你分配相应的房子。胡一刚解释了一通以后，跟登记的工作人员说：苏妍希，空间和火系双系异能者。你还有其他异能吗？我摇头。胡一刚虽然觉得我应该在骗人，但没有证据。那就登记这2个吧。工作人员很是激动，双眼不灵不灵地看着我。苏小姐，请你展示一下你的异能。我随意把工作人员面前的笔筒给收了进去，再放了出来。随即掌心又出现一团火焰，工作人员十分激动。真的是双系异能者，这下咱们基地又能多出一个高手了。正在这里办事的其他人见到这一幕都很是惊险，有的默默放下了内心阴暗的心思，有的想着看能不能抱上大佬大腿，心思各异。我对于这些目光全都无视，羡慕嫉妒恨，甚至恨得用目光就杀我的人就多了去，这才哪到哪。至于刘桂香，没有异能，会一些厨艺，能收拾卫生，再就没有其他手艺了。如果她是跟着我的，自然可以跟我住一个地方。工作人员问了我的要求后，给我发钥匙。吴一刚看了眼地址道：走吧，我们送你们过去，等下我们也要回去复命了。谢谢。在基地门口的时候，胡一刚就让除了菲菲的队友都先回去复命，坐上胡一刚的军用越野车。一路上，菲菲非常详细的给我介绍着基地的情况，比如基地内设了好几个物品交易处，算是简单的集市。虽说设立了好几个，不过最多人去的还是基地门口处的。物品交易很简单，本是以物换物，流通货币是金和金子也有用，不过不怎么值钱，很多金子甚至只能换一点点的物资。不过相对于其他珠宝钱来说，金子算保值了。基地官方在集市也设有官方换物资的地方，不过官方只回收金盒，对于一个金盒可以换多少物资，在换物资的地方那里都有写。是我一直想吃的海鲜，在这里是最不值钱的，毕竟他们隔3差5就跟海洋生物大战，这些海产品实在是吃不完，甚至是吃到吐。可惜基地内的飞行异能者不多，跟其他地方去以物换物的话，飞行人力时间成本太高，导致除了海产品外的物资价格疯狂上涨。除去集市，还有任务大厅。任务大厅顾名思就是揭发任务的，所有人根据自己的异能等级可以接相应的任务来赚取金额或者物资，所有人也都可以根据自己的财力等级发相应的任务。这里是基地最繁华的地方，每天都有人在任务大厅里来去匆匆。说话间，车子已经来到一栋洋房前，这里街道难得的干净整洁，街道旁种植很多变异的花卉，个个争奇斗艳，看着好看是好看，但总有点瘆人劲儿。我看着那些胡一刚解释道：放心，基地内种植的植物都是安全的。鉴于我的要求，我的这套房子离战场很近，这是一层4层的复式洋房，1、2层为一家，1楼带个小院子，3、4层为一家，4楼带着小天台。我选的1、2楼出行比较方便。本来以我的双系异能是住不上这么好的房子的，倒不是说实力不够，而是我现在对基地还没有贡献。只是基地极度缺高手，极想要拉拢我留在基地内，故而也就不计较这种吃住的小事了。他们只想自己能投资成功，就算不成功，他们也不损失什么。总之一句话，你或许能赚，但资本家永远不亏。送我到地方后，胡一刚、菲菲和我留了个联系方式，随即匆忙开车离开了。刘桂香拿钥匙打开门，这院子荒草丛生，里面也都是灰尘满满，看样子是没有人打扫过的。我正想说话，就见刘桂香撸了撸袖子，干劲满满道：大人，您先歇着，或者出去走走，这里我来收拾，保证收拾得干干净净。那我出去逛逛。我没有拒绝，虽然我一句话就能让房子变得干净，但我现在作为资本家，确实不能对打工人太好，不然他们就会想要的更多，会飘。我要学会 CPU 他们，让他们知道给他们活干，我就已经是一个大大善良的老板了。把需要用到的东西给刘桂香留下。我看了手上的电子表，现在才早上10点10分，倒是还早，我可以去集市那边换一些海鲜回来，等明天就去战场那里捕捉鲜活的。
现杀现吃，味道一定棒。从我住的这地方去基地门口那边实在有点远，若是走路，约莫要走1个小时。好在基地内每个地方都设立了叫车服务，我操作了一下电子表以后，点击了叫车服务，在门口等了一会儿，一辆电动3轮出现在眼前，看到我那年轻小伙瞪大了眼睛，说话都结巴了。大人，是你叫的车吗？去最大的那个集市。好的，大人。上了车，感受着四面透风的3轮车，心情有些好。年轻小伙启动着3轮车，一路风驰电掣。他对我可不敢有什么非分之想，能住在这里的，敢这样穿衣服的一定很强。我感受着海风，问他，基地内的海鲜应该很新鲜吧？很新鲜的，基本都是每天与海洋生物大战死。如果这天没有海洋生物来攻击，那基地里的人也没有人会去捕捞。一是危险，二是大家都吃腻了。而且异能者还好，身体素质强大，但普通人吃多了海鲜对身体也不好。4是见我还挺平易近人的，年轻小伙一下就打开了话茬，不需要我怎么说，自己就倒豆子似的说着基地里的各种事情。别说，我还真有些开了眼的感觉。年轻小伙开得快，在家路上没有太多车，很快就到了集市。这里很多人脸上什么表情的都有，因为隔壁就是任务大厅，所以不少交接完任务的人就直接到集市里来交易。我出现的时候，不出意外的吸引了不少人的目光。吃完泡面的裴哥看着那一锅剩下来的海鲜粥，觉得不能再这么下去了，于是和周游出来任务大厅接任务。他是速度异能者，周游是水系异能者。速度异能者说实话在异界里没什么用，顶多就是逃跑的时候比别人跑得快。至于水系异能者倒挺重要的，可偏偏南省基地并不缺水，毕竟这里靠着大海呢，所以两人一直混得不上不下。有些产金河多的任务接不了，金河少的任务他们有些看不上，属实有些眼高手低了。此时被海鲜毒打以后，终认清现实，打算靠勤劳致富。刚到任务大厅，周游眼尖的瞥到一抹白定金，看过去，哎，哥哥，快看，是那女的，这不就是刚才遇到过的有病的女人吗？裴哥正盘算着要接几个任务异能才能升到2级，就被周游拉着往不远处看去。哟，真有人敢这么玩命穿搭，瞅瞅周围男的那眼神，都快粘人身上8层皮了。他话还没说完，就在那儿，作死女转过头朝他看了过来，四目相对间，我眼花了。确实，我居然敢一个人就穿着裙子来集市。虽然我可能实力强大，可须知人外有人，天外有天。我能说自己是基地最强吗？不是，我就老老实实猥琐发育最好。不然的话，周游捂着脸，不可置信地看着裴哥。哥，你好好的打我干啥？怎么说话呢？我姐就是最强的，她穿裙子碍着你什么事了？周游一脸懵逼。姐，哥哥这是想要去抱那女人的大腿，想开了打算做小白脸，少奋斗20年了。周游一言难尽地看着裴哥，只见他心目中那个贫贱不能移、威武不能屈的哥哥，像个花孔雀一样，花枝招展地朝那女人扑了过去。虽然这女的比起基地里的实力大楼要好看很多，但也不能这么比啊！瞧瞧这女的都瘦成什么样了。周游表示，他这么吐槽，绝不是因为他嫉妒。有些人不想吃软饭是因为他不想吃，但有些人，你猜他是不想吃吗？他是吃不到。周游就是吃不到的那个人。这么想着，他连忙跑过去。万一女大佬不喜欢太花枝招展，反而喜欢他这样小帅的呢？我属实没料到，就随便瞟了一眼，直接逮到原主心心念念的宝贝弟弟原主那执念，亲妈都得靠边站，弟弟才是天。但不好意思，我可没继承这地控 buff， 所以面对裴哥扑过来的身体，我身体微微一闪，对方顿时就扑了个空。裴哥没有在意，反而激动道：“姐，真的是你？你怎么穿裙子了？真好看。”我是不怎么穿裙子的，因为太瘦了，偶尔出几次门都会被人指指点点，瘦得像皮包骨。刚跑过来的周游，你刚刚可不是这么说的，真没想哥哥你居然也有一颗舔狗的心。我抬眼看他，你怎么在这里？难怪裴燕找不到他，原来裴哥跑外城来了。都怪他。哦，裴哥指着跟过来的周游。末世前一天晚上，他失恋了，说想看海，于是我陪着他自驾去歪城。刚到呢，大街上就突然出现好多咬人的丧尸，病毒一下就席卷全城了。我们住在酒店里，觉醒了异能，可以自保。后来整个城市沦陷，我们被基地的救援队带到了南省基地。我以为你们都会来这里的。那你可猜错了，裴燕早扎进 G 市了。他们一群人嫌南省基地又小又拉胯，地理位置也不行，组团集体论去 G 市了。姐，你怎么知道？裴哥有些意外。姐，你跟大哥见到面了？他带着同伴到我住处找到的。我后来去理工大附近找你，不过没有找到，因为天气原因，我们决定提前去基地。后来呢？裴哥连忙追问。后来我们到了路的分岔口，我想走一条比较危险的路，裴燕不同意，于是我们就分道扬镳了。裴哥好像没有听到危险2个字，顿时就炸了。裴燕他就这么抛下你了？我真服了，亏他还是当人哥哥的，果然没有血缘关系就是靠不住。呸！还是我俩好。他说这话完全忘了自己跟裴燕也是同父异母的兄弟。裴哥语气凶狠，我下次见到他一定要将他打扁。末世前我打不赢他，末世后可不一定了。我可是觉醒了异能，还是速度系的。我默默提醒。裴燕觉醒了火系异能，我跟他分开的时候
他是2级异能者。行吧，至少现在润得快，成功避开挨揍套餐了。就算觉醒异能，还是躲不过血脉压制。姐，那你没事吧？你是怎么过来的？飞过来的。周游在一旁震惊道：“姐姐，你居然是飞行异能者，难怪姐姐敢穿高跟鞋，原来是会飞啊！那姐姐能不能让我摸一下翅膀？我太好奇了。”摸什么摸？哥哥，你打我干啥？你说打你干啥？你个死渣男，别离我姐姐这么近，还想摸我姐姐的翅膀，你怎么不去死一死？周游在自己嘴巴做了个拉拉链的手势，裴哥这才放过他。姐，你来这里干嘛？是想换物资吗？我这里还有点晶核，你拿去吧。裴哥说的有点晶核就是3枚晶核，实在是太缺了，又要用来升级异能，又要用来兑换物资。丧尸虽然不难杀，但周边的都被清理完了，那些落单也都被清理完了。再想得到晶核，就得去一些没有被探过的房子之类的地方。他又没加入小队，所以这么穷实在是正常。我看了他手里的晶核一眼，有点无语。裴哥见我不说话，还以为我感动了，不禁拍了拍自己瘦弱的胸膛。姐，你不用感动，我现在准备去接任务了，赚取晶核就是分分钟的事情，以后养你绝对没问题。我没感动，你们没感动就好。裴哥有些尴尬，连忙要找回自己的面子和解。你现在住哪里？我跟周游分到了一套2居室，你过来我那儿住吧，我的房间让给你，我跟周游住一间。我想了想回答，我分到了一个复式洋房。复式洋房？周游在旁边听着，还是忍不住插嘴。我知道飞行异能者吃香，但我没想到这么吃香。或许别的地方飞行异能者不吃香，但在南省基地是绝对吃香的。原因就是因为南省很多城市全部被水浸，本来资源就少，因为这个更是稀缺。海鲜倒是都不愁吃，可谁家好人能天天吃海鲜？于是这时候就需要很多的飞行异能者带着海货到其他地方去置换物资。因为飞行异能是特殊系异能者，觉醒的人本就不多，恰好在南省基地的就更少了。于是觉醒为飞行系的那些异能者，那真的就是飞着赚钱。只要不遇到居心叵测的人类攻击，飞行异能者这职业真的是没太大的危险，又可以飞又可以赚钱，太羡慕了。黑哥听到这话，心里有点失落，又有点为姐姐高兴。他还以为末世了，他终于可以成为姐姐的依靠，没想到姐姐比他还厉害。末世前，姐姐就照顾他，从小到大，家里把他的零用钱管得很严，只有姐姐会分出自己的零用钱和零食给他。长大，姐姐成了主播，赚钱以后，更是把他想要的都买给了他。一直想着等自己赚钱以后要报答姐姐，没想到末世来了。走吧，跟我去集市看看。我没注意到裴哥的情绪，说是集市，其实就是好多摆摊的，也有一个基地官方的店面，门口挂着金盒可以置换的物资，卖海鲜的是最多的，也是最无人问津的。我看到一个摆着大铁盆，里面装满了比末世大菠萝还要大一些的小龙虾，上面挂着一个牌子，牌子上写着变异小龙虾，肉质精美鲜活，1金盒1盆。裴哥顺着我的目光看过去，就看到了那牌子。靠，1金盒1盆，抢钱啊！一路以来，我一直听着说这里的海鲜不值钱，但没想到这么不值钱。1金盒换一大铁盆的小龙虾，居然还被说抢钱。我见他卖的小龙虾还算新鲜，掏出了1金盒丢给那人。这盆龙虾我要了。裴哥拿上说，这不值得你。裴哥话还没说完，那老板接过金盒，满脸笑容的把一铁盆小龙虾端给裴哥。谢谢老板，这盆也送你了。说完他就一溜烟跑了，那速度生怕我后悔。姐，1金盒买1盆小龙虾太贵了。裴哥想着姐刚来基地，不清楚基地的情况，将手中的盆丢给周游后，连忙跟上去解释。你是不知道，咱们这儿隔3差5就干一场大战，等打完仗，海边满地都是现成海鲜，白捡都不用花钱。1金盒虽然不多，但还不如拿去换其他的物资哦。我对此表示疑惑，可是我现在就想吃，而且能花钱解决的事情，为什么要自己忙活？我的语气太过真诚，趁着裴哥和周游2个穷鬼无地自容，他们穷鬼需要考虑性价比，人家飞行异能者需要吗？人家可是住复式洋房的人，同样是人，差距怎么这么大呢？买了海鲜以后，我又看到有不少新鲜蔬菜，同样买了不少。新鲜蔬菜也是奢侈品，毕竟末世以后，没有什么人愿意种地，只要稍微有点志气的普通人，也都更愿意出去历练，杀丧尸赚取金盒，赢得在末世活下去的资本。当然，这些都是好听的托词，现实情况其实是普通人再怎么种植，也种不赢木系异能者。这些人催生植物，很快将普通人的成本打压下去，以后他们木系异能者就将蔬菜水果市场垄断了，蔬菜水果的价格多半是由他们来定，毕竟他们才是供货商，这些卖菜的基本都是中间商，从木系异能者那里进货以后拿过来卖，从中赚个差价。裴哥跟周游这俩穷光蛋，穷到连买菜的金盒都掏不出来嘴馋，想吃青菜得自个儿掏金盒买种子，种的也就自己勉强能吃吧。此刻2人手里都拎着我东逛西逛买来的东西，那金盒跟不要钱似的，像是丝毫没注意到暗中一些贪婪的眼神。姐，我们快走吧。基地里虽然不允许斗殴，但这是禁止不了的。就像末世前制定的法律，还是有许多人知法犯法。我自然早就感受到了一些不怀好意的人的眼神，不过我一点也不在意。怕什么？他们敢来，就让他们有来无回。周游立马拍马屁，姐姐霸气，霸气什么？
我姐的飞行异能虽然不怕丧尸，但是人类的异能还是可以攻击到她。我看了下两人手里的东西，基本没有空的地方可以拎了。去叫辆车，我们回去吧。大发慈悲的裴哥如蒙大赦，立马叫了一辆4轮车，三人拎着东西坐到车上。我说了地址，车子启动，而不多久后，很快有一辆车迅速跟了上去。这里可是好地方啊，就是离战场稍近了些。要是哪天基地扛不住，第一个遭殃的就是姐姐住的这个地方。你俩屋子里还有东西吗？有的话顺便去拿一下，以后住我那里吧。裴哥和周游此时还在感慨我住的地方。我在副驾借着后视镜扫了眼后座，我其实主要是想带着裴哥。原主在这个世界就剩这么个心头牵挂的弟弟，咱修仙的讲究因果闭环，我白嫖了人家身子，还打算在这儿摆烂摸鱼过日子，那不得给原主的执念发点精神加物质补偿？当然，除了照顾裴哥，我好歹还有个靠谱同伴和几件换洗衣物。至于物资那是没有的，他们俩已经山穷水尽，要不然也不会出来接任务。其实，在南省基地比其他基地好的地方，都是南省不缺吃的。这个不缺指的是海鲜，所以导致南省基地有很多懒蛋，只要饿不死，那海鲜就往死里吃。出去冒险是不可能冒险的，能够维持生存已经很不错了。我那也没有男装，所以让司机顺道去了一趟裴哥和周游住的地方。两人住的地方还算可以，是在一栋老旧小区里。这小区保存的还行，不超过10年的楼龄。小区的大门是打开的，可以随意人类进入，但车子进不去。三人下了车，周游道：“哥哥，我进去拿吧，你俩在这等我。”好。快去快回！裴哥应了一声，见周游跑远后走到我身边，刚想说话，余光看到一辆迷你面包车在他们车后停下，随即那小小的面包车像是挤棉花一样挤出了很多人，1个、2个、3个，小小一辆面包里竟下来了6个人。这6人4男2女，其中有2个看起来年纪稍大，蓄着胡子，约莫近50岁，另外4人也都是20-30岁的样子。他们看着我和裴哥，眼里的贪婪几乎要凝成实质。一个身高不足1.7米，身体非常健硕，脸上有一道明显的疤，倒3角眼让他看起来凶相毕露。6人里似乎他的实力最高，隐隐有以他为首的意思。只见他往前站了一步，阴邪的目光看着我，上下打量了一番，道：“小妞，我劝你把身上的晶核乖乖交出来，然后好好陪小爷我玩玩，否则一会儿不要怪我不给你留情。”傻叉！我看了他们一眼，从脑海里搜索到一个词。裴哥震惊地看着自家姐姐，姐姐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勇了？当他知道末世以后，好多人性格都有很大的变化，但是姐姐从一个社恐变成社交恐怖分子，变化也太大了。他小声提醒：“姐，一会儿我先上拖住他们，你先走，放心。”我有速度异能，跑得很快。我看了裴哥一眼，眼里是对他浓浓的关爱。我总算知道原主为什么放不下这个弟弟了，总觉得有些蠢蠢的，眼色也没到。看我这么淡定，就应该知道我肯定是有把握，而不是在装逼啊。我又不傻，没那金刚钻，犯不着主动送人。头明摆着对方人多势众，挑衅纯属脑子发热。也就前头那黑大个没眼力见，听见裴哥在旁边小声嘀咕，直接哈哈大笑起来。想跑？你觉得我们这么多人能让你们跑掉吗？他刚说完，站在他身后位置的2个女生微微蹙眉。行了，别废话了，赶紧把人解决掉，要是遇到巡逻兵就麻烦了。我同时开口，神说我有一剑可斩傻。3人的话同时落下，对方6人就见一柄长形银剑闪着耀眼的光芒，像是天外来剑一般落到我手中。空间异能者，姐，你是空间异能者，那你刚刚买的东西为什么还要让我拿？很重的好不好？裴哥见到这一幕咬唇，你也没问。那2人旁若无人的说话，让对面6人觉得自己好像被无视了。那人立即道：“敬酒不吃吃罚酒，我们上！”话落，所有人都施展异能，唯有打头那傻叉没动。但很快我就知道他是什么异能了，精神异能者。我笑了笑，班门弄斧，你异能不好，竟然玩精神攻击。对我来说，男人的精神攻击就像是一滴水滴落大海的区别，甚至都不需要自己动念头，那精神攻击就消失无踪了。只不过反击还是需要的。我抬剑挡住精神攻击后，紧随而来的异能，随即意念微微一动，就在眼前站着的男人眼睛突然睁大，随即嘴角处溢出一抹鲜血，紧接着那震惊恐慌的眼神逐渐变得痴呆。姐姐啊，爸爸。是精神攻击！站在男人最近的2个女人第一时间发现了男人的异样，她们对视了一眼。姐姐，我们走。他们6人里最强大的就是这个3级精神异能者，不但等级最高，而且还因为是精神系，能攻击人于无形。之前他们合作过几次，也有一些异能比他们厉害的，不过靠着男人的精神攻击偷袭都是无往不利，从不失手。想跑？那得问问我的剑。我将剑甩了出去，剑刃闪烁着寒芒，在空气中轻轻划过，留下一道银色的轨迹，同时留下的还几道鲜红的血痕。一个震惊地看着眼前的一幕，一柄细而长的剑，好像是一阵风似的，从那几人脖子边轻轻抚摸，随即血管爆裂，6道血迹迸发在空气中，可那剑身却是一滴血都没沾上。眨眼间，有人睁大着眼睛，像是没想到自己居然连一点抵挡的机会都没有，就这样没了。生命的最后只剩对方细碎的哀嚎，我语气漫不经心，我都说了要斩，哪有半途而废的道理。周游拎着包赶来，正好围观了这波大型送终现场。姐姐好帅，
剑从空气中来，又从空气中消失。东西拿到了，那回去吧。裴哥和周游两人愣愣的上了车，直到车开出去好几十米才回过神来。姐，你居然是精神空间飞行3系异能者，基地里最厉害的高手也才双系啊！不怕我挑了挑眉。刚刚我可是杀了6个人。刚刚我看裴哥好像吓到了的样子。虽然末世以后杀人不犯法，杀人的人更是多了去了，但仍有一些人会有道德底线，接受不了杀人。裴哥摇摇头，我怕我姐干什么？如果不是姐有能力，今天死的就是我们。那些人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人，动作熟练，被他们祸害过的人还不知道多少，也算是为末世做贡献。这倒是让我稍感意外。我今天当着裴哥的面杀人，其实也是试探下他。至于试探的结果吗？还可以。我不是什么好人，但我极其护短。只要被我纳入自己人，那不管自己人对错，在外人面前都只会帮着自己人。至于教训什么的，真要教训，我会自己教训，还轮不到外人来指手画脚。裴哥说完又立即道：姐，你真的是3系异能者吗？难道你是4系？我应该是全系异能者。全系，意思是所有异能你都会？裴哥和周游睁大了眼睛，两个人像受惊的哈士奇一般瞪着眼睛呆了好久，直到车子到了洋房前，战战兢兢一路的司机才敢开口，他就是个普通人。刚刚他听到这么多内幕，不会被灭口吧？到了，